一颗雪花拍在了男人脸上，却让他瞬间想出了一条活命的办法。面对前方一大片弓箭手，他不往后逃，反而拉着同伴冲锋。你疯了？风是逆的，逆风咋了？蛮子的箭阵是抛射，顺风射程能多出50步。今天的雪沫子是往咱们脸上打的，也就是说，站得越远，越容易被射中。但冲到前面去，还是有可能中箭啊！看见前面那几个土包了吗？等会儿第一波箭雨下来，咱们往那儿滚。那土包是上一轮冲锋留下的死角，箭射不到。放箭！骑兵准备冲锋！你小子有点邪门，怎么今天跟换了个人似的？还没完呢！真正的屠杀现在才开始，隆隆的马蹄声越来越近，哪怕隔着土包，江鼎也能闻到那股逼人的杀气。蛮族的铁骑不需要什么战术，他们只需要凭借战马的冲击力和厚重的铠甲，直接从这群叫花子一样的死囚身上碾过去就行。我是做梦也没想到，自己只是睡了一觉，就穿越到大前帝国，变成了一个文弱书生，而且还被抓到北疆防线上，成了一名田豪人。所谓的田豪人，其实就是专门用来消耗敌军箭矢、填平敌军陷阱的肉盾。在军籍册上，他们这帮人的名字早就被勾掉了，剩下的只有一个代号——炮灰。哼，我不会死在这儿，我还要想办法回去。你们想活吗？废话，想活就听我的，别站起来跟他们硬拼，咱们跳进那里。那是粪坑，那也是活路。快，把毛尖斜着向上，抵在沟沿的冻土上。第一匹战马从他们头顶飞跃而过，马蹄带起的泥土溅了他们一脸。紧接着是第二匹、第三匹，前方的阵线瞬间崩溃，无数死囚被撞飞，被踩成肉泥，惨叫声交织成一片地狱般的交响乐。但就在这时，一匹战马或许是因为被地上的尸体绊了一下，前蹄没能完全越过这条浅沟，重重地踏在了沟沿上。就是现在，就是现在！该死！快把那蛮子的刀剪了，还有那件皮甲。哎，这还带着酒呢。在这个人命如草芥的乱世，想要舒舒服服的泡个澡，看样子还得再杀不少人啊！蛮子的马奶酒真是好东西。这瞎老头真是不简单，刚刚那一刀，精准的避过骑兵的铠甲，切到了脖颈的缝隙。这等功夫，没个几十年都练不出。这死囚营里，居然卧虎藏龙。瞎老头其实并不瞎，江鼎之所以这么叫，是因为他左眼皮上有一道恐怖的刀疤，把眼睛缝死了一半，看起来很像瞎子。他和一旁的哑巴同属田豪人，但两人都不一般。瞎子武艺惊人，而那哑巴更是力大无穷，此刻正背着100斤的战利品，腰杆却挺得笔直。咱们是不是该回去了？急什么？这时候回去，督战队还没收工，咱们身上的东西能留下一半就算不错了。也是，那帮狗娘养的，蛮子冲锋的时候躲在后面抢功劳、抢战利品，倒是跑得比兔子还快。哑巴，把你脚上那双草鞋脱了，穿上这个。书生，你这是收买人心呐！这双鞋子在死囚营里，价值比一个娘们儿还高，你就这样送出去了。他是咱们这3个人里力气最大的，也是跑得最慢的。明天要是再打起来，还得靠他扛盾牌，脚冻坏了他就站不稳，咱们俩都得死。这就是江鼎的逻辑，绝对的理智，绝对的利己，但偏偏让人听着心里生出一股子从未有过的暖意。哑巴换上鞋子，抬起头冲着江鼎露出了一个笑容，然后拍了拍自己的胸口，发出一声沉闷的响声，意思是命给你。走吧，那帮吸血鬼应该撤了，咱们回去抢个好位置睡觉。死囚营的夜晚比战场更像地狱，为了防止哗变和逃跑，几千个幸存下来的死囚被赶进了一个巨大的围栏里。这里没有帐篷，只有几个用来取暖的火堆，所有人都在拼命往火堆旁边挤。为了争夺靠近火源的那一点点位置，
打架斗殴是家常便饭。当江鼎带着瞎子和哑巴走进围栏的时候，立刻引来了无数道贪婪的目光。原因无他，他们太富了。哟，这不是那个新来的小白脸吗？我从地上随意抓了一把湿沙土，半个小时后，我将用它杀一个人。从战场回到死囚营的路上，我便一直将湿沙土攥在手心里，用体温烘干，再掺杂了一些石灰粉，藏在袖中。因为我知道背着这么多战利品进死囚营，必定会遭到别人的抢夺。哟，这不是那个新来的小白脸吗？运气不错，还能活着回来。不过你们得懂规矩，新来的想要烤火，得交点入伙费。这位大哥，我们也只是侥幸捡了条命回来。这大冷天的，大家都不容易，行个方便。方便？老子给你方便，谁给老子方便？少他娘的废话！把那个水囊还有那个傻大个背后的包裹留下，人可以滚到那个角落里去蹲着，否则……书生，这帮人是真敢杀人的。待会儿我拖住他，你带着哑巴往那边跑。那就是没得谈了。谈你！哑巴，撞！瞎子，刀给我。此时的刀疤流已经被同伙拖出了火堆，但半张脸都烧烂了，还在痛苦的抽搐。我提着刀缓步走来，他周围的小弟甚至都不敢上前，全被我刚刚的举动吓傻了。在这个地方想让人怕你，光靠拳头是不够的，你得让他们知道，惹了你，代价是他们付不起的。这地方我要了，谁有意见？很好，哑巴，把那块肉拿出来烤了。瞎子，把酒给我。哑巴，帮我找了个破瓦罐，装了些血，放在火边化开。你这是要干啥？洗脚。啥？在这儿洗脚？我都3天没洗澡了，身上都要臭了。洗个澡是不指望了，但至少得把脚洗干净。人活着总得有点讲究，不然跟这地上的死猪有什么区别？舒坦，疯子，跟着疯子混，总比跟着傻子死得快要好。而且我这个疯子能带你们活得像个人样。将军，这就是那个杀了蛮子百夫长的小子，看着有点不像个当兵的，倒像是个来踏青的公子哥。杀人实如恶鬼，享受实如贵胄。这种人要么是疯子，要么是天生的枭雄。那要把他调进亲卫营吗？不急，亲卫营太干净了，养不出狼，让他在这泥潭里再滚几天。我倒要看看他这只爱干净的野狗到底能咬死多少人。醒了？亏你睡得着。昨晚至少有3拨人想过来摸营，还有2个不长眼的想动刀子，让我卸了胳膊扔到粪坑里去了。哈哈，这不是知道你在旁边吗？辛苦了。谁干的？报告大人，是我。你就凭你这副小身板，能杀了刀疤流？这货虽然是个废物，但好歹也有一把子力气。在战场上比的不是谁力气大，是比谁脑子好使。这人昨晚想要抢夺大人的战利品，小的为了维护军纪，不得已才动了手。维护军纪大人的战利品？少他娘的，跟老子扯淡！在这死囚营里，人命比草还贱，杀就杀了。但刀疤流欠老子5两银子，现在他死了，这笔账老子找谁算？敲诈我，那好办，最怕的就是你不要东西。哑巴，包给我。大人，刀疤流欠您的5两银子，这把匕首应该够抵了吧？这些都是那个蛮子身上的。大人，这些不重要，匕首抵那5两银子是替刀疤流还的债。此外，小人包里还有其他东西，想跟大人做个买卖。买卖？你一个死囚跟老子谈买卖？买卖？你一个死囚跟老子谈买卖？信不信老子现在就砍了你？这些东西照样是老子的。大人当然可以杀了我，但杀了我，大人也就只能拿这么一次。昨天的蛮子只是先锋，真正的大仗还在后头。我是读书人，懂点兵法，也会设陷阱。只要大人能给我行个方便，以后我在战场上摸到的好东西，5成不6成都是大人的。大人您想想，是杀鸡取卵划算，还是养一只会下金蛋的鸡划算？张麻子沉默一阵后，最终答应了我的交易。
心满意足地把所有东西揣进怀里，这才装模作样地咳嗽了2声，冲着周围看热闹的死囚们吼道：“都看什么看？没见过处理军务吗？以后这片龟江江什么来着？江鼎。对，龟江鼎管。谁要是敢找他的麻烦，就是跟老子过不去。”你疯了！且不说那么珍贵的战利品，就说以后咱们打到的东西，真要给他交6成。6成？那是糊弄鬼的。战场那么乱，咱们摸到了什么？藏到了哪儿？除了天知地知，还有谁知？嘿，你这书生心真脏。这天中午，当别的死囚还在排队领稀粥时，我们3人却领到了3个硬邦邦的黑面膜，外加1小块咸菜疙瘩。但我并不满足，这只是个开始。下午的时候，张麻子又来了。这一次，他没来找茬，而是带来了一个让人心惊肉跳的消息：枪鼎，收拾一下，上面有人点名要见你。上面哪个上面？镇北军亲卫营，李将军的副官亲自来的，说是因为你那个献马坑有点意思，想问问话。是李牧之，那个大遣北境的定海神针，那个在后世史书上被称为悲情军神的男人。没想到这么快就要和历史名人见面了。死囚营，江鼎见过将军。听说你用粪坑杀了个百夫长。是。有意思，死囚营3000人都想逃跑活命，但只有你想到了在前方烂泥坑里藏身，还捅死了个百夫长。将军，我是个懒人，力气小，跑得慢，所以我只能动动脑子，用最省力气的办法保全自己，顺便让他们去死。你的手伸出来。虎口震裂，说明你不会用矛；下盘虚浮，说明你没练过武。眼神虽然狠，但那是被逼急了的狠，不是杀出来的狠。你是个聪明人，但不适合当兵。将军教训的是，我不想当兵，我原先只是个书生，现在想做个管账的先生。如果将军能赏个脸，把我调去后勤营，哪怕是去喂马，小的也感激不尽。想偷懒，我这人最看不得聪明人偷懒。既然你脑子好使，又不想出力气，那我就给你找个既能动脑子又能省力气的活儿。传令：死囚营将鼎杀敌有功，擢升为斥候标长。即日起，领死囚营第7小队，共计50人，划归镇北军前锋营节制。斥候标长，这哪里是省力气的活？斥候那是全军最危险的兵种，而且还是带着死囚营的那帮乌合之众。将军，怎么不敢？属下领命。书生，这斥候那可是9死1生的活儿，咱们这点人扔进荒原里，连个浪花都翻不起来。9死1生，只要有1线生机，我就能把它变成通天大道。李牧之，你想拿我当刀使？行，那我就让你看看，这把刀一旦开了刃，到底有多快。你去哪儿？去挑人。既然给了我50个名额，那我就得好好挑挑。我要把这死囚营里的渣子、废物、变态都找出来。正常人打不了的仗，疯子能打；正规军不敢干的事，我们能干。我只靠50个黑嬷嬷，就成了大前国第1个异姓王。而我所做的第一步，就是带着50个黑魔来到死囚营招兵。但我只要老弱病残，而能打能抗的统统要。都给老子站好了！江彪常说了，只要50个人，想吃饱饭的，想脱离田豪人身份的，觉得自己有本事的，就往前站一步。选我，彪常选我！我以前是镖局的烫子手，一把瓢刀使得贼溜。滚！傻彪常，我这力气！哑巴，扔出去！力气大有个屁用！去当斥候要的是脑子，要的是活命的手段。力气再大，你能大得过蛮子的铁浮屠，还是大得过那种能射穿城墙的巨弩？你出来！叫什么？回大人的话，小的没名字，大家都叫我地老鼠。犯了什么事儿进来的？偷了县太爷小妾的肚兜，顺便还拿了点银子。偷东西的时候被人发现了吗？没，绝对没。那天晚上县衙里养了3条恶犬，还有2个护院巡逻，都没发现我。要不是后来销赃的时候被当铺掌柜坑了，谁也抓不住我。行，留下了。瞎子，给他个馍。谢大人，谢大人。周围的死囚们都看傻了，他们都怀疑我脑子有病，选了个只会偷鸡摸狗的猥琐小贼。身材壮硕的镖师会被扔了出去，但接下来的半个时辰里，我的选人标准一次次刷新了所有人的认知。一个面黄肌瘦、走路都带喘的中年人被选中了，这人叫老黄，以前是个走江湖的郎中，因为用猛药致死了人被判了死罪。
我选他的理由是敢下猛药，说明心狠；能治死人，说明懂毒。一个少了2根手指的木匠也被选中。此人双手虽然残缺，但却极其灵活，嘴里整天念叨着什么墨家机关术。直到最后50个人选齐了，但站在我面前的不是一支威武雄壮的军队，而是一群歪瓜裂枣。瞎子，你看这队伍咋样？一群杂碎，带这帮人出去，怕是都不够蛮子塞牙缝的。杂碎好啊！正人君子在战场上死得快，只有杂碎才能像野草一样，怎么踩都死不绝。都给老子听好了，我知道你们都是什么货色，在外面你们是人渣，是败类，是过街老鼠，但在我这儿你们是我的兵。我不管你们以前干过什么，也不管你们想什么，进了我的队就一条规矩，听话有肉吃，不听话连死都是奢望。说完，我便让这群杂碎在原地等待，自己则带上瞎子和哑巴前往后勤处。但去那不是为了要装备，而是为了看看那边有没有一些没人要的破烂。新来的斥候膘肠，给，这是你们的装备。就这些，这刀都成什么样了？爱要不要？猛火油、装水的破陶罐、生石灰。大人，那些破烂应该没人要吧？那是准备扔掉的废料，怎么你们这帮叫花子连垃圾都要捡？我们要了，瞎子，让兄弟们把这些都搬走。另外，去一趟张麻子那儿，找他借几匹老马。要那些玩意儿干啥？咱们是斥候，骑着老马推着板车去侦查，那还不被蛮子笑死？谁说我们要去侦查了？我们是去钓鱼。我明知道前方20里就是敌方骑兵的埋伏地，但还是带着手下前去偷袭，并且不带任何装备。膘肠前头2里地有马蹄声，听动静大概20骑左右，是蛮子的哨探。蛮族的哨探都是精锐中的精锐，虽然只有20骑，但估计一个照面就会把我们冲散。可我却丝毫不慌，其原因就在于干草下面藏着的陶罐。老黄，把你做的那种加料陶罐拿10个出来。木匠，把你做的弹射器藏好，等会儿及时把陶罐弹出去。哑巴，你最辛苦，待会儿蛮子来了，你就站在这路中间。那不是当活把子吗？对，就是当活把子。这块肉给你吃，记住要装出一副很拽、很看不起他们的样子。那我们呢？我们当然是装死。果然不出我所料，1刻钟后，一支蛮族游骑兵小队出现在了前方，在暗处悄悄观察着我们。原本他们十分警惕，可在看到路中间那像熊一样的壮汉在吃着风干牛肉，旁边横七竖八的躺着几十个穿着破烂号衣的大前士兵，甚至周围还有几个酒坛子时，顿时明白一切。神长，这是一群醉鬼，或者是逃兵，这就是一堆送上门来的军工和奴隶。大钱的军队果然已经烂到根子里了。兄弟们，冲上去！那个大个子留活口，带回去做苦力，剩下的全都砍了。那个坐在车上的，把他那身皮袍子给我扒下来。进了100步，10步，30步，点火！进了100步，10步，30步，点火！这不是什么精准打击，就是纯粹的火力互补，并且这火根本不会被地上的血吸，因为陶罐里面不止几个人。老黄还往里面加了白磷粉、硫磺，用血去扑，反而烧得更旺。这就是我给你们上的第一课——化学战。风雪渐渐停了，但鬼窟岭前的这片雪原上，热度却还没散去。那20名不可一世的蛮族游骑兵，已经被这种来自后世的炼狱配方活活烧死。吐完了吗？吐完了就干活。你是贼，搜身这种事不用我教你吧？膘肠，这还能搜出啥？都烧成这样了。烧的是皮肉，金银怕火炼吗？还有那几匹马，除了被烧死的那几匹，剩下受惊跑散的，哑巴已经去追了。咱们今晚能不能吃上炖马肉，就看你们手脚麻不麻利。听到炖马肉3个字，周围那些原本还一脸惊恐的死囚们，眼睛里瞬间冒出了绿光，此刻像是被血腥味刺激到的秃鹫一拥而上。他们在尸体上翻找，甚至为了争夺一把还没完全烧火的弯刀而互相推搡。眼前这帮人真是一群疯狗。疯狗好用，但疯狗也容易咬手，得给他们立规矩，得给他们喂肉，也得给他们套上链子。老黄，膘肠，您吩咐。那边有个神长，还没死透。
去问问他们的大部队在哪儿。这次南下到底有多少人？你知道怎么问吧？标长放心，我是至死过人，但让人想死死不了的本事我也有。只要他还有一口气，我就能让他把小时候尿过几次床都说出来。别弄出太大动静，吵得我头疼。标长招了，这帮蛮子是黑狼部的前锋，一共3000人，已经绕过了虎头城的正面防线，准备突袭后方的粮道断崖口。这20个人只是探路的。断崖口是虎头城的命脉，一旦那里被切断，前线的2万镇北军就会断粮，到时候不用蛮子打，饿都能把人饿死。一旦虎头城破了，我大概率也会被蛮子抓去。不行，得做出行动。都过来，给老子站好了！今天这一仗打得还行，但是按照死囚营的规矩，你们手上这些东西都要上交，然后他们能奖励咱们几个黑面膜。可在我江鼎的队里，规矩我说了算。马肉今晚管饱，马皮做靴，一人1双，金银平分。回了城，老子想办法给你们弄酒、弄女人。标长，这不合规矩吧？这可是杀头的罪名，要是让督战队知道了……哼，督战队在这片荒原上，老子就是规矩。不过，如是谁没按我的规矩办事儿，或者是把今天的事儿往外漏半个字，老黄，你的那些药粉还有剩下的吗？有，多的是。那种药吃了之后人不会死，但全身的皮会一点点烂掉，痒的你想把自己骨头挠出来。听明白了吗？明白了。回答声整齐划一。这群疯狗在肉骨头和大棒的双重刺激下，终于低下了头颅，认了我这个看起来文弱的主人。标长，咱们回营。回个屁！没听老黄说吗？蛮子要偷袭断崖口，咱们现在回去，那帮正规军的大爷们肯定还要开会扯皮。等他们动起来，粮道早就被断了。那咱们去断崖口，咱们这点人去送死啊！那可是3000蛮子。不打，我们是斥候，任务只是送信，只是普通的送信。那帮大爷未必信，咱们得送一份大礼。地老鼠，蛮子旗帜拿来，木匠帕衣服做草人，绑马后，咱们去演场大戏。再快一点，再成1里。开门！快开门！我们是前锋营的斥候，蛮子大军杀过来了，听见没有？快开门！站住！口令！口令！你大爷！没看见后面的蛮子吗？老子的兄弟都死绝了，那是黑狼部的主力，快放老子进去报信！要是耽误了军情，李将军砍了你的脑袋！是黑狼部的辫子。难道探报是真的？千夫长看着这人头，再看远处那漫天的烟尘和隐约传来的喊杀声，顿时不再怀疑。可他不知道，那烟尘是我令人在蚂蚁巴上绑树枝拖出来的，而那动静则是瞎子带着人在后面敲锣打鼓。开门，快放他们进来，准备迎敌。水，给我水。兄弟，前面什么情况？蛮子有多少人？多，太多了，漫山遍野都是。他们要烧粮草，快给李将军发烽火，迟了就全完了。快点烽火，向大营求援。随着千夫长一声令下，断崖口的3座烽火台瞬间燃起了冲天的狼烟，我的嘴角微微勾起了一抹得逞的笑意。这烽火一点，整个北境防线都会动起来，李牧之的大军会立刻支援这里，那支准备偷袭的蛮族3000人不死，敢露头就会被秒。这根本不是谁报信，这是一场教科书般的假传军令加借刀杀人。标长，咱们这么玩，要是被查出来，等他们查出来的时候，咱们已经是立下救命之功的英雄了。而且今晚这顿饭有着落了，听说断崖口的伙食不错，有肉包子。大人赏口吃的吧，兄弟们3天没见粮了，当个饱死鬼也不枉了。管够，肉包子管够！来人，把库里的酒也搬出来，让兄弟们吃好喝好。这也行。我们吃得满嘴流油，而此时城墙上已经乱成了一锅粥。正如我所料，黑狼部的3000前锋真的来了。他们原本是想趁夜偷袭，结果还没到关口，就看见了那冲天的烽火和严阵以待的守军。但那黑狼部的首领是个暴脾气，仗着自己有3000人，
而断崖口的守军只有不到800，就打算强攻。膘肠怎么跟不上？上去干嘛？当肉盾？可是，老黄吃饱了吗？饱了。好，时候也到了，干活。干活终于要上了吗？不是上，现在的风是从咱们这儿往谷口吹的，是个好风，别浪费了。膘肠，您是想用那个？那几车没烧完的干草推到城门口去，把你那点压箱底的佐料都撒上去，特别是那个叫什么断肠草粉，还有那些辣椒面、硫磺，有多少撒多少。得令。不一会儿，城门洞里就堆起了一座小山似的尸草堆。此时，城墙上的战况已经到了最危急的时刻。蛮子太凶悍了，已经有几十个黑狼部勇士登上了城口，正在跟守军展开肉搏。那个千夫长浑身是血，正在拼死抵抗，眼看就要撑不住了。再去，请那位斥候表长，让这个人上来顶住！快去！是，我这就去。报大人，那个膘肠说他吃撑了，动不了。不过他说他给蛮子准备了一道饭后甜点。甜点？什么甜点？老子都要死了，还吃甜点？这是什么鬼东西？痒，好痒啊！大人，趁现在射箭，射箭啊！哦，还有，再拿点肉包来，我刚没吃饱。弓箭手，放箭，射死这帮狗娘养的！援军是李将军的亲卫营。李牧之来了，他带着3000黑甲铁骑，如同一道黑色的洪流，狠狠地撞进了蛮族混乱的后阵。不到半个时辰，战斗结束。他骑着高大的黑鳞战马走进断崖口，可第一件事就是寻找我在哪。听说你假传军令。将军这话说的，怎么能叫假传军令呢？我只是作为一名尽职尽责的斥候，提前预判了敌人的动向，并用一种稍微夸张一点的方式，引起了友军的重视而已。稍微夸张，为何不第一时间通知我？求救的狼烟意味着城破在即，我若是不来，或者是来晚了一步，你知道按律该当何罪吗？夷三族。那你还敢？我有把握将军会来，而且用我这一颗脑袋换这黑狼部2000精锐，再加上断崖口的粮草无余，这笔买卖，将军觉得亏吗？从死囚营的陷马坑到断崖口的毒烟阵，再到这胆大包天的烽火戏诸侯，这人够狠、够胆、够无赖。我不杀你，也不治你的罪，但你也别想在这儿偷懒了。收拾东西，带上你的那50个杂碎，跟我回大营。从今天起，你的死囚即免了，给我当个军师吧。正好，我缺个会算账、心眼还多的坏人。膘肠，咱们这是升官了？升个屁！这是被大资本家看上了，以后怕是要把咱们当驴使唤了。大资本家，这是活着的滋味。膘肠，哦不，现在该叫江参军了。您说这李将军到底是个啥意思？给您封了个参军，却连个正经的官印都没给，就给了这一顶破帐篷和这桶热水。你懂个屁！这桶热水比官印值钱，这说明在李牧之眼里，我是自己人，是可以关起门来过日子的。要是真给我那个大印，让我去跟那帮眼高于顶的将军们混在一起，那才叫遭罪。可是刚才我去领物资的时候，听见那帮亲卫说，朝廷派来的那个监军太监刘公公正在中军大帐里发飙呢，说是要治咱们烽火戏诸侯的罪，还要把您的脑袋砍了挂在旗杆上。刘公公，大前王朝之所以烂，一半是因为皇帝昏庸，另一半就是因为这帮太监。打仗不行，搞钱内斗第一名。李将军，咱家的话你是不是当耳旁风了？那个叫江鼎的死囚谎报军情，点燃烽火，害得三军妄动，空耗粮草。按大前律例，这是斩立决的死罪。你不仅不杀他，还封他做什么参军？怎么，这镇北军是你李家的私军不成？刘公公言重了。江鼎虽然手段过激，但他不仅保住了断崖口的粮草，还全歼了黑狼部2000精锐，功过相抵，甚至功大于过。我用人只看本事，不看出身。
本事，一个只会用毒烟下三滥手段的泼皮无赖也能叫有本事。咱家听说他在断崖口还私吞了战利品，甚至逼着守军给他做肉包子吃。这种目无军纪的兵痞，若是重用，朝廷的脸面何在？圣上的威严何在？脸面，公公，这里是北境，是死人堆，脸面挡不住蛮子的弯刀，也换不来百姓的安宁。若是能打胜仗，别说是个兵痞，就算是条狗，我也供着。你个李牧之，你这是拥兵自重，咱家一定要上折子参你一本。那个，打扰一下，刚才好像听到有人说我是狗。哟，这位穿的跟个红包似的，莫非就是传说中的刘公公？疯子，见到监军大人还不下跪？我这人膝盖有毛病，跪天跪地跪父母，就是跪不下去没根的东西，这是病，得治。可惜这里没药。你说谁没根？谁答应就是说谁呗。再说了，公公刚才不是要砍我的脑袋吗？都要杀我了，我还跪你，那我不是犯贱吗？你，来人，给我拿下！乱刀砍死！你，来人，给我拿下！乱刀砍死！够了！公公，江参军是我请来议事的，如果您觉得不是，可以先回帐休息。好的很。李将军，这笔账咱家记下了。希望等蛮子大军压境的时候，你这位有本事的参军还能笑得出来。爽，江参军，俺服你，这话骂得痛快。痛快是痛快了，但麻烦也大了。刘景年睚眦必报，他若是断了咱们的冬衣和粮草，骂舒服了，还行，7分饱。将军，骂他不是为了出气，是为了让他滚。接下来的话他在场，不方便听。说，各位将军都在担心黑狼部的主力，但在我看来，黑狼部只是一条疯狗，真正的猎人在这儿。金帐王庭，黑狼部那3000人不惜绕远路也要偷袭断崖口，真的是为了粮草吗？不，他们是为了声音。声音。断崖口一旦被袭，烽火一起，将军势必分兵去救。而一旦大营分兵，金帐王庭的5万铁骑就会趁着兵面结实，直接踏冰过河，直插大营的心脏。这不可能！黑水河虽然结冰了，但冰层并不厚，根本承受不住大队骑兵的冲锋。蛮子又不傻，怎么会冒这种险？这是我在那个神长身上找到的。这种橙色的金子不是黑狼部那种穷部落能有的，这是金帐王庭的赏赐。那个神长临死前招了，他们这次南下，每匹马的马蹄上都裹了厚厚的毛毡。一开始我以为是为了消音偷袭，但后来我想明白了，裹了毛毡不仅能消音，还能增加摩擦力，分散压力。再加上这2天骤降的大雪，冰面会被冻得比石头还硬。5万铁骑裹着毛毡踏冰而来，没有马蹄声，没有震动。等你们听到动静的时候，刀已经架在脖子上了。你确定？9成把握。你既然知道他们的计划，为何还要点燃烽火台引我前来？你可知后果？你既然知道他们的计划，为何还要点燃烽火台引我前来？你可知后果？知道，但我有更好的应对之策。可现在调兵去河边布防来不及了，而且如果蛮子不来，咱们主力一动，正面防线就空了。所以不能调兵。既然他们想踏冰过河，那咱们就请军入瓮。请军入瓮。对，水能载舟，亦能覆舟；兵能过人，亦能吞人。我需要3000个陶罐，500车干柴，还有刚才那个刘公公帐篷里的所有好酒。准了，传令全军，听江参军调遣。大田的北大门就在对岸，只需1刻钟，就能得到无数金银财宝和柔嫩女人。可惜了。可惜什么？可惜了刘公公那几十坛100年的女儿红啊！现在倒好，全给倒进冰窟窿里喂鱼了。你确定管用？冰层厚达3尺，若是炸不开，咱们这2颗脑袋明天就得挂在金帐汉王的帐篷里了。将军，这叫科学。怎么风里似乎有一股酒香？
上菜了。被发现了！哼，花5万大军被发现了又怎么样？哼，花5万大军被发现了又怎么样？那些精锐铁骑原本以为是箭没射中，但却没想到我是故意令人往冰桶里射。这是我提前令人在冰面上捣毁，并让人把那些价值连城的贡酒混合着猛火油和生石锅，一股脑全灌了进去。酒和油灌进冰层内部，一旦点燃，热胀冷缩的原理会让冰层内部产生巨大，再加上生石会遇水发热，这河面现在看着硬，其实里面早就酥得像块烂饼。这是什么？火在冰里烧！长生天啊，这是妖术！射箭！哎，别射马，马肉是好的，淹死就算了，射烂了就可惜了。这就是你说的懒人兵法？这叫不对称打击。打仗嘛，能动脑子就别动手。您看，咱们一兵一卒没损，这一仗就打完了，剩下的就是捞尸体、捡装备的事儿了。好一个不对称打击，好一个将顶。有此一役，我镇北军足以威震北境30年。江参军这一功，本将军亲自为你向朝廷请赏。请赏对于这个腐朽的朝廷功高盖主，从来都不是什么好事，尤其是对于李牧之这种手握重兵的边疆大吏来说，这一场大胜，搞不好就是催命符。算了，现在的李牧之还是一心报国的忠臣，有些话说了也没用，得让他自己去撞南墙。半个时辰后，战斗彻底结束。黑水河上飘满了尸体和战马，5万大军，除了后队的一小部分人见势不妙逃回了草原，剩下的3万多人全部葬身鱼腹。这是大前开国以来从未有过的大捷。当消息传回大营的时候，所有人都疯了，一个个冲出营帐，看着远处还未熄灭的火光，激动得语无伦次。但只有一个人例外，赢了！公公，大喜啊！公公，李将军让人送来了战利品，说是赔给您的酒钱。什么战利品？这是金帐王庭左贤王的脑袋。酒是好酒，头是好头，这买卖公公不亏。30坛酒换了一个左贤王的脑袋，这份军功报上去，我这个监军也是大功一件。可为什么自己脖子这么凉？那个江鼎果然有点东西，既然招惹到他了，那就得想办法先杀了他。还有那个李牧之如此大胜，声望必将如日中天，到时候陛下还能坐得住吗？哎，那个马鞍子别扔，那是犀牛皮的，值钱着呢。地老鼠，一个兔崽子，那个蛮子的金腰带别硬扯，扯断了就不值钱了。将军，此人太过贪婪，且行事毫无底线。这一仗虽然赢了，但日后若是让他掌权，贪婪、贪财好色，那是给人看的破绽。若是他真的无欲无求，那才叫可怕。传令全军造浮桥、渡河，趁着蛮族胆寒，给我推平金帐王庭。我要用这蛮族汉王的脑袋，为我大前换30年太平。发了，真他娘的发了！还剩几匹活马？差不多几百匹，而且都是好马，拉到黑市上去，少说也能换个几万两银子。这点出息，这些马是咱们的命根子，给多少钱都不卖。咱们斥候队以后要扩编，没马怎么行？扩编参军，将军不是只给了咱们50个名额吗？名额是死的，人是活的。哟，这不是江参军吗？昨晚那一仗打得真是惊天动地，江参军神机妙算，火烧连营，这一战足以载入史册。少来这套，来干嘛的？你就明说吧。嘿嘿，江参军按照军中规矩，这战场打扫完了，战利品得归公，由后勤处统一清点入库。您看，我把车都带来了。我看谁敢！我看谁敢！这是军规啊！江参军，虽然您立了大功，但私吞战利品可是死罪。这要是让监军刘公公知道了，
哎，我没说不给啊。那江三军的意思是，这些东西入库也是烂在库房里，或者被你们倒卖了，不如咱们做个买卖。这些你可以拉走一半，怎么处置我不管，但是我要换3样东西，够500人吃半年的细粮，1000斤上好的精铁，还有我知道死囚营和民夫营里有不少手艺人，你让我挑几百个，把他们的集器给我。江参军，您这可是狮子大开口啊！粮还好说，那铁和人，那一半战利品里有一块左贤王的丝印，是纯金的，那玩意儿要是熔了，谁也不知道他原来是个啥。江神君果然是个爽快人，成交。不过那铁我只能说是战损消耗掉的，您可得给我兜着点。参军，那么多好东西，就换了点粮食和铁疙瘩，这也太亏了吧？亏？这大钱的天下快要乱了，到时候拿着金子只会被人抢，只有手里握着刀，肚子里有粮，才能被人叫一声爷。江参军，李将军有请。又请？什么事？京城来人了，不是普通的传旨太监，是绣衣卫的人。绣衣卫在大前，绣衣卫就是皇权的鹰犬，是所有官员和百姓的噩梦。他们只听皇帝一个人的命令，有先斩后奏之权。你知道他们来干嘛吗？参军，他们半个月前就出发了，听领头的那个千户的意思，他们是带着圣旨来整顿军务的。整顿军务？这是朝廷想动李牧之了吧？有意思，走吧。既然京城的贵客大老远跑来整顿，咱们怎么也得去见见。我倒要看看，面对这漫山遍野的蛮子尸体，他们那张问罪的圣旨还念不念得出口？李牧之，接旨吧。念。好大的架子，不过也罢。听完这道旨意，我看你这架子还端不端得住。奉天承运，皇帝诏曰：镇北将军李牧之受命御边，然其拥兵自重，畏敌如虎。月余以来，坐视蛮族寇边而不敢战，致使北境粮道受阻，百姓流离，朕心甚痛，着急革去李牧之镇北将军之职，收回兵符，押解回京受审。钦此。怎么还不接旨？李将军，抗旨不遵可是夷三族的大罪。咱家这次带来的绣衣卫虽然不多，但这圣旨的分量你掂量得清吗？若是我掂量不清呢？但这圣旨的分量你掂量得清吗？若是我掂量不清呢？你是何人，敢在御前失仪？我是谁不重要。将军，这瓜子有点潮了，下次让后勤处炒干点。飞鱼符、绣春刀，真威风。就是这脑子好像不太好使。放肆！赵千户是吧？你刚才念的那玩意儿，要是放在半个月前，或许还有那么点道理，但现在嘛，你算个什么东西？也敢妄议圣旨？李牧之畏敌不战是事实，北境粮道被断是事实。怎么，你们还想造反不成？事实，来人啊！打开。这是金帐王庭左贤王阿史那损。昨晚他在黑水河想要过河吃夜宵，结果不小心掉进冰窟窿里淹死了，顺便陪葬的还有他麾下的3万精锐铁骑。不可能，3万精锐，就凭你们这缺粮少马的镇北军，简直是满口胡言。这肯定是你从哪儿找来的死囚冒充的。冒充？刘公公，您别躲在一旁装死了，您是监军，这左贤王的脑袋长什么样，您应该比谁都清楚吧？这可是昨晚刚用您的好酒换来的，您不出来验验货？赵千户，这确实是左贤王的首级，咱家昨晚亲自验看过的。真的是左贤王灭了3万主力。那这道圣旨算什么？昨晚一战，我军将士把命都填进了黑水河，才换来这北境的安宁。结果京城没送来一粒粮食，反而送来了这道要杀我头的圣旨。赵千户，你觉得这道旨意我该接吗？这满营的将士会答应吗？李将军息怒，既然军情有变，那咱家自然会回京如实禀报。但这圣旨，哎呀，手滑了。不过既然这圣旨是错的，烧了也就烧了，免得拿回去让陛下看了心烦。您说是不是？李将军治军有方，咱家佩服。今日之事，咱家定会一五一十的回禀陛下。参军，咱们要不要？不急。将军，赵无忌回去还要半个月，
这半个月足够咱们做很多事了，比如把这抗旨的罪名变成将在外不得不战的捷报。咱们得让京城的那位陛下知道，这北境离了李牧之，马上就会变成蛮子的牧场，只有让他怕，他才不敢动咱们。传令，全军休整1日，明日渡河。我要在赵无极回到京城之前，把金帐王庭的汉旗送到陛下的御案上。那我就先回去睡觉了。对了，刘公公帐篷里好像还有几件不错的狐裘，我去帮将军借来御寒。把赵无极那帮瘟神送走之后，整个镇北军大营的气氛变得更加微妙了。原本对于我还有些轻视的正规军将领，现在眼神里多了几分敬畏。但我压根没空理会别人的眼光，因为我在忙着招人。还是跟上一次一样，我招了一堆杂碎，加上之前的50人，正好凑够了一个500人的营。接下来的3天，我拿出图纸，令木匠做出了几百块雪橇、几百个神臂弩，令新招的铁匠做出带倒刺的箭头，并且让老黄在箭头上涂上剧毒，一切准备就绪。当第3天的傍晚，李牧之来到我的营中，看到这堆杂碎正趴在雪地中，整个人都傻了。这就是你的兵？你就是这样练兵的？让他们趴在雪地里等敌人来杀？将军，这些杂碎即使站起来，也打不过装备精良的蛮子，让他们趴着就是最好的战术。你打算怎么做？明天就要渡河了。金帐王庭虽然没了左贤王，但毕竟还有10几万空闲之士，大军正面推进，肯定会遇到顽强的抵抗。所以我想走另一条路。什么路？我们不走浮桥，而是走金帐王庭的大后方。死亡冰谷那是绝地，常年积雪不化，而且地势险要，战马根本过不去。战马过不去，但我们可以。这就是我训练他们趴着的理由。借由特殊的工具突袭到大后方，那里是他们的牧场，也是他们安置老弱妇孺和粮草的地方。你想干什么？那里可没有军队，只有平民。我想帮将军做点脏活，去烧了他们的过冬粮草，杀了他们的牛羊。我要让这片草原在未来10年里连一匹战马都养不活。这有伤天和。天和？我江鼎本来就是个流氓，是个无赖，这千古骂名我来背。但将军能否答应我一个请求？说。等我回来的时候，哪怕我背着万世骂名，哪怕全天下都要杀我，将军能不能给我留一扇门？这镇北军的大门永远为你开着，谁想动你，先问问我手里的刀。这玩意儿神了，在这鸟都飞不过去的地方，咱们竟然能跑这么快！哇！神个屁！风全灌老子脖子里了！嘿嘿，参军您就忍忍吧，前面就是鹰嘴崖了。前面要跳了，抓紧！下！都给老子停下！大点快给我拉出来！扶我前去看看。乖乖，这得多少牛羊啊！光那边那群黑牛，少说也有好几万头吧。这要是拉回大钱去卖，得换多少白花花的银子？银子，那是蛮子的命根子。咱们今天来不是来抢钱的，是来断根的。参军那儿好像有不少女人和孩子，咱们带了那么多火油和毒药，这一把火烧下去，这帮人怕是活不成了吧？铁头，你打铁手艺不错，但我这支队伍不只需要铁匠，还需要你们都听指挥。你当了好人，蛮子就会放过你吗？他们吃饱了，明年春天就会骑着咱们的马，拿着咱们的刀去杀咱们的爹娘，去抢咱们的女人。国战只有死人和活人，你想当活人，就得把敌人变成死人，哪怕他是老人是孩子，只要他是蛮子，那就是敌人。都听明白了吗？这就对了。
老黄，你的那些宝贝呢？拿出来晒晒。都在这儿呢。这是断肠散，这是疯牛粉，还有这个，这是我新配的绝户水。只要往井里滴一滴，方圆10里的牲口喝了，3天之内全得拉血拉死，真够毒的。不过我喜欢，都围过来。听好了，现在是申时，离天黑还有2个时辰，咱们分头行动。哑巴，你带50个身手最好的去摸那4个哨塔，记住，别用刀，用弩，箭头上都给我抹上老黄的毒，见血封喉那种，别让人喊出声来。地老鼠，你带100人去水源，每口井里都给我撒上料。另外，我看那边有不少羊圈，你顺手把羊圈的门都给我打开，在门口撒上那个什么粉来着？疯牛粉。对，疯牛粉。我要让这几10万只羊自己跑出来，满草原乱窜。木匠，你带人去草料场，把猛火油都给我浇上去，等我这边的信号一起点火。剩下的人跟我去牛栏，咱们给蛮子送一份大礼，一份让他们几10年都忘不掉的白栽。参军动手吗？急什么？等哑巴的信号。干得漂亮，动手！漆黑的夜中，200人冲到牛栏出口处，但他们不是去杀牛的，而是悄悄撒下无数钉子，接着点燃了一长串特制的大红鞭炮，扔进了牛栏的正中央。几万头蛮牛瞬间炸了营，他们疯狂地朝着出口涌去。然后惨剧发生了，最前面的几百头牛率先踩到钉子，剧痛让他们发狂。他们想要停下，但后面的牛群根本停不下来。紧接着，牛群绝望的嘶吼声瞬间响彻了整个牧场。但这只是开始。草料场方向，四面八方同时腾起了冲天的大火，那是加了猛火油和硫磺的火。风一吹，火星子漫天飞舞，把整个天空都映成了血色。营地瞬间乱成了一锅粥，受惊的羊群满山遍野的乱窜，撞翻了火盆，引燃了更多的帐篷。而水源边，那些想去打水救火的人，刚喝了一口水，就开始捂着肚子在地上打滚，口吐白沫。蛮族的千夫长提着刀冲出来，看着眼前这一幕，整个人都傻了，因为他看不到任何一个敌人，只有炼狱一般的景象。这鬼天气真要我老命啊！参军，这次咱们可是发了大财了！光是我手底下那帮弟兄摸来的金银细软，少说也有2000两。回去以后，咱们能不能把那个怡红院给包下来？出息！这些钱不能动，先把装备换换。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懂不懂？懂。参军是读书人，说啥都在理。参军有情况，前面3里地的那个山口有一队人马正往北跑，看那车辙印子深得很，肯定是重车。往北跑？蛮子的主力都在南边，北边是极寒冰原，去那儿找死？也觉得奇怪，而且那队人马不多，也就100来号人，但是护卫很硬，清一色的弯刀黑甲，看那架势像是窃薛军。窃薛军，金帐韩王的亲卫军，每一个都是万里挑一的勇士，号称长生天的弯刀。平时这种级别的军队只会守在王帐周围，怎么会出现在这种荒郊野岭，还护送着车队往北跑？有点意思。这大雪封山的，不在热乎的帐篷里待着，非要往冰原上跑。除非他们知道南边打败了，牧场也被烧了，觉得这地方不安全了，想带着家当跑路。能让窃薛军护送的家当，那得是多少金子？走，去看看。要是真是只肥羊，咱们就顺手给他宰了，也算是给这次春游画个句号。乖乖，这马车车轴都是铜包的，这哪是逃难？这是皇帝出巡吧？金帐王族的标志。瞎子，你说蛮子的汉王有多少个儿子？那谁知道啊？听说那老东西种马似的生了几10个，不过能用这种车架的肯定是最受宠的那几个。那咱们这回是撞大运了。神臂弩准备，把人往死里射，但马可别射死了。
这可都是好马。100张经过改造的神臂弩同时放上，惨叫声瞬间响起，护卫的怯薛军死伤大半，但依然发现不了敌人战场，只能迅速收缩队形，将中间那辆最大的马车团团围住。什么人竟敢袭击王族车驾？要你命的人！混战爆发，我在远处观察着战场。本来怯薛军就只有100人左右，开始就被射死了50-60人，再加上毒弩的作用，根本无力抵抗我这500人的杂碎，很快便全部战死。此刻，整个战场上只剩下那辆孤零零的金丝楠木马车。出来吧，别让老子动手擒你！老子这人手重，万一伤着哪儿就不好了。哑巴，把鼎给我掀了！你是谁？我是阿史那，毕勒格，金帐汗王的儿子。你们这群卑贱的强盗，敢动我一根汗毛，我傅汗会把你们的皮扒下来做骨！大军，这真是王子，这得值多少钱啊？这可不是钱，这是一把钥匙，一把能打开金帐王庭大门，甚至能让咱们那位李将军坐稳北凉的钥匙。你把这里值钱的捡了，哑巴，把这小子扛着，咱们回家。混蛋，总有一天我会杀了你。好啊，我等着。哎，你说那江三军带着那500个死囚去哪儿了？都失踪3天了，该不会是死在外面了吧？大概率是。那江参军虽然人有点那个，但好歹也是个能打胜仗的主。要是真折了，这北京又少了个狠人。有情况，戒备，戒备！那是江参军。李将军，这都3天了。那个江鼎擅自带着500人离开大营，去向不明。咱家听说他是往北边去了，该不会是畏罪潜逃，偷了蛮子吧？赵千户慎言，江参军是去执行秘密任务，是我派去的。什么任务需要去3天？而且连个信儿都没有。这包庇属下纵容逃兵的罪名，你可担不起。赵千户，您这嘴是开过光的吧？怎么就把我想的那么不堪呢？你没跑，将军，幸不辱命，回来了就好。哼，回来有什么用？江鼎，你擅离职守3天，空手而归，把军纪当儿戏吗？你说是去执行任务，那你的任务完成了，战果呢？空手而归，哑巴，把咱们的年货带上来，给千户大人长长眼。这是。那是9株，在草原上，只有汉王的直系血脉才有资格佩戴9颗东珠。这位是金帐汗王最疼爱的儿子，未来的草原之主阿史那毕勒格王子殿下。不可能，绝对不可能！金帐王子怎么会在这种地方？肯定是你随便抓个蛮族小孩来冒充的。我是阿史那，毕勒格，我是长生天的子孙。你们这些卑贱的男人，我要让傅汗把你们碎尸万段，我要把你们的头骨做成酒杯。我要让傅汗把你们碎尸万段，我要把你们的头骨做成酒杯。听听，多有精神的小伙子！赵千户，您还要验验真假吗？要不我让老黄给他放点血，您尝尝是不是皇族的味儿。你打算怎么处置他？将军，这事儿你来做决定。但我觉得这可是个摇钱树，杀了太可惜，放了太亏，所以必须得养着他。有了他，我们就可以跟那位汉王坐下来，好好谈谈生意了。赵千户，您这次回京要是带上这份停战协议，那是不是比带一颗死人脑袋更有面子？停战协议，如果不费一兵一卒就能让蛮族退兵，这就是圣人功绩啊！你愿意把这功劳？咱们都是为陛下办事，分什么你我？这人是我抓的，但这劝降的功劳，那肯定是赵千户您口才好，威慑力大，才把蛮子吓退的嘛。不过嘛，这抓人的路费，还有我手下那500个兄弟的辛苦钱，咱家这次带来的内堂，可以先拨给你2万两。赵千户打发叫花子呢，那可是未来的汉王，怎么也得5万两吧。
而且我要现银，不要银票。行，5万两，但人必须交给咱家带走。那可不行，人必须留在镇北军大营，这是底线。为什么？要是交给你带回京城，路上稍微有点风吹草动，蛮子的刺客就能把你剁成肉泥，或者到了京城，被那帮文官当成祥瑞养在笼子里，那他就不值钱了。赵千户，你要的是功劳，我要的是实惠，将军要的是边境安宁，咱们各取所需，何必非要争那一颗人头呢？好，人留下，但那份停战协议必须有咱家的名字。成交。你真的要跟蛮子谈和？以现在的局势，我们完全可以乘胜追击。将军，穷寇莫追，蛮子这次是被打疼了，但骨架还在。咱们镇北军虽然赢了，但也是强弩之末，粮草不足，东衣不够，再打下去就是拿兄弟们的命去填。而且那个赵无极回去肯定会把功劳揽在自己身上，这样一来，朝廷对您的忌惮就会少几分。毕竟一个能打仗的将军可怕，但一个能和谈的将军在皇帝眼里就没那么大威胁了。而我们要的是时间。你打算做什么？给我1年时间，我就能用这5万两银子，还有这个小王子，把这北境养成咱们自己的铁桶。行了，将军，我要回去睡觉了。对了，那5万两银子到了，记得让人给我送过来啊，少1两我可跟您急。这混蛋！赵无极走的第2天，5万两现银就送到了我的营帐里。不得不说，秀一卫效率确实高，再加上之前从草原上抢来的土特产，我手中已经握着小10万两的家底，让一群弟兄们激动不已。参军，咱们分了吧。有了这笔钱，咱们还当什么兵啊？各自回家当富家翁，娶几房姨太太，岂不美哉？分了钱，你回得了家吗？你信不信，离开了李牧之，还没等你走出北境，秀一卫的刀就会架在你脖子上，把你像杀猪一样宰了，把你吞进去的银子连本带利的抠出来。我清楚的知道这笔钱要花在刀刃上，只给了弟兄们每人100两，剩下的就让他们去改良装备，又或是收购粮食。安排完所有事，我这才想起来，那位金贵的碧乐阁小王子还在营帐外的笼子里关着。卑贱的男人，放我出去！我傅汉的大军马上就要到了，到时候我要把你碎尸万段。哟，精神不错嘛。想吃吗？我不吃你们男人的猪食。猪食？这可是你们草原上的羊，达达牧场的种，怎么连自家的东西都不认了？魔鬼，你是魔鬼，苍生天会惩罚你的。行了，别好了，想报仇，想杀我，那得先活下来，饿死了可就什么都没了。当然，你现在不配吃羊肉汤，这个也能填饱肚子，吃不吃随你。小子，你恨我吗？恨，我要杀了你。很好，记住这种恨。你的那些哥哥弟弟们现在估计正巴不得你死在外面呢。你死了，汉魏就是他们的了。说不定这次你之所以会出现在阴山背面，就是有人故意泄露了行踪。你想说什么？我想说，你想杀我，得先当上汉王，而想当上汉王，你得先活着回到草原，还得有足够的力量把你的那些兄弟都宰了。我可以帮你，甚至可以教你。教我？教我什么？教你怎么变坏，教你怎么杀人不见血，教你怎么用最少的代价换最大的利益。从今天起，你不再是王子，你是我的杂役。你要去给马喂草，去给铁匠拉风箱，去给厨子洗碗。你要学会在泥坑里打滚，学会在死人堆里找食。等你什么时候学会了像狼一样隐忍，像狐狸一样狡猾，我就放你回去。到时候你再带着你的千军万马来杀我。对了，那个黑面膜别扔了，今晚没饭，那是你唯一的口粮。接下来的半个月，北凉赤后营发生了一场脱胎换骨的变化。有了钱，我令手下的500名死囚疯狂训练，并让铁头日夜赶工，改良装备，打算把他们打造成一支真正意义上的特种部队。而那个曾经高高在上的碧乐阁王子，竟真的成了营地里的小杂役。
天不亮就要起来喂马，之后便是干一天的杂活。一开始还有死都想欺负他，但这小子够狠，直接咬下了那人一块肉。从此没人再敢把他当小孩看。而他在我营中的消息，自然也传到了外界。在半个月后，李牧之突然来找我，这一次他的脸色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凝重。江鼎出事了，赵无极那老小子在京城告刁状了。不是京城，是大楚。趁着咱们跟蛮子死磕的时候，大楚的水师突然封锁了淮江，切断了咱们从南方购买冬衣和药材的商路，而且他们派了一支使团来，带头的是大楚的逍遥王，还带了3个一品大宗师。他们要我们交出蛮族王子，还要我们割让断崖口以南的黑石3城，否则就不让商路开放。还要割地，还要人。好，谁说朕的绣衣卫只会抓人？看看赵千户单枪匹马深入北境，凭3寸不烂之舌，不仅喝退了金帐王庭的大军，还带回了蛮族的启降书，不费一兵一卒解了北境之围，这才是朕的肱骨之臣。陛下圣明，绣衣卫此举扬我国威，只是这李牧之拥兵自重，虽有守土之责，却无进取之心。若非赵千户督战，这北境怕是还是一潭死水。严爱卿言之有理，传旨。赵无极劳苦功高，赏金1000两，生绣衣卫指挥爷事。李牧之守土有功，加封太保虚衔，赏御酒10坛。令北境苦寒，人丁稀少。朕闻河南到金岁大旱，流民遍地，着令户部，将河南道10万流民尽数迁往北境虎头城安置。命李牧之妥善安顿，务必让流民有衣穿，有饭吃。若有饿死冻死者，朕拿他是问。李牧之，既然你兵权不交出来，朕有的是办法对付你。北京本来就缺粮，再给你10万张吃饭的嘴，看你这回怎么办。10万流民，赵真，你好狠的心。江三军，到什么时候了，你还有心思做手工？急什么？这不是好事吗？这可是10万个劳动力啊！能让他们去干嘛？这冰天雪地的，难道还能种地不成？我要在这儿建一座城，叫北凉工坊。工坊？蛮子的羊毛皮子以前都是直接扔的，因为太臭，没人会处理。但我营中有一人，他叫老黄，有办法处理这味道。这些流民来了，别让他们闲着。男人去盖房、挖煤、炼铁，女人去洗羊毛、纺线、做皮袄。咱们用军粮换他们的力气。将军，您摸摸，暖和不？这东西成本不到1两银子，但要是运到南方的大楚，卖给那些怕冷的文人雅士，或者运到西边的大晋卖给贵族，少说能卖10两。可是这需要时间，而且军粮不够吃是事实。等你的工坊建起来，流民早就饿死了。谁说要吃军粮了？将军，您忘了大楚那个逍遥王了吗？大楚缺什么？缺战马，缺皮毛。咱们缺什么？缺粮，缺盐，缺铁。既然他们想趁火打劫，我就要让他把带来的粮食都留下，还得求着咱们收下。这他会答应吗？他们是来趁火打劫的。那是以前，现在毕勒格王子在咱们手里，金帐王庭暂时不敢动，咱们腾出手来了。如果逍遥王不想死在北境，他最好学会怎么做一个合格的商人。传令下去，按江参军的指令办事。这10万流民，我李牧之全盘接收。不仅要接收，我还要发告示，欢迎更多的流民来。这就对了。来，接好，谢谢，谢谢，多谢，老大你要完。啊，好喝。看清楚了吗，小子？看什么？一群低贱的奴隶！这是力量，你们蛮子只知道抢，抢完了就吃，吃完了再抢，那是野兽的活法。而我们在创造。这一张羊皮在你们手里只能当褥子，在我们手里能变成10两银子。这就是为什么你们几百年都打不进中原的原因，不是因为你们不够狠，是因为你们太穷太笨。好好学着点吧，今天的柴火劈不完，没饭吃。对了，晚上有个大楚来的王爷要来吃饭，你换身干净衣服，给我端盘子去。什么？我是王子，你让我去伺候男人？不去。听说那个逍遥王最喜欢吃烤全羊，你要是不去，我就把你剥光了架在火上。我去，我去。
这李牧之是疯了吗？弄这么多叫花子来干什么？这位太难闻了。王爷稍安勿躁，李牧之这是在向我们示弱，也是在示威。示弱是哭穷，想要咱们的粮食；示威是告诉咱们，他有人虽然是流民，但给口饭吃就是兵。哼，一群乌合之众。本王这次带来了30万担粮食，还有能够打通南方商路的通关文牒，我就不信他李牧之不低头。黑石3成，本王势在必得。李牧之就让本王在这种地方吃饭。王爷，请吧，这儿暖和接地气，而且今天的菜您在南方肯定没吃过。哎呦，王爷来了，坐坐坐，别客气，这可是咱们北京的特产麻辣火锅，这大冷天的吃这个才带劲。李将军，这就是你们北凉的待客之道。李将军，这就是你们北凉的待客之道，让一个衣冠不整的参军在这种猪圈一样的地方，请本王吃这种泔水。泔水，这锅里煮的可是金帐王庭鞑靼牧场的黑头羊，是我们这最珍贵的食材，你竟然说泔水？再说了，王爷不是来谈生意的吗？在乎吃的干嘛？你算什么东西，也配跟本王谈生意？逍遥王既然来了，就入席吧。江参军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好，本王倒要看看你们能玩出什么花样。服务员，上酒。你是毕勒格？答对了，赏你的，下去吧，把柴火劈完了再睡。情报里说，毕勒格可能在镇北军手里，但不应该是被当作上宾软禁起来，或者是被严加看管，怎么会当奴隶？这简直是把蛮族的脸面扔在地上踩。江参军真是好手段。逍遥王雄一深吸了一口气，经过这一事件，他知道今天这谈判主动权已经不在他手里了。原本我猜他想用粮食逼李牧之交出毕勒格，然后大楚再把毕勒格送回金帐王庭，以此换取蛮族对大楚边境的忽视权。但现在毕勒格已经被我折辱成这样了，若是送回去，金帐汉王看到的不是大楚的善意，而是儿子当奴隶的耻辱。大楚不仅落不到好，反而会惹一身骚。过奖过奖，王爷，咱们打开天窗说亮话吧。黑石3成不给，毕勒格王子不给，但我们还是想要王爷手上的粮食。这笔生意不用谈了，我们走。哎，王爷别急啊，王爷先看看这个。这是大楚冬天湿冷，那种冷是往骨头里钻的。贵国的文人雅士，富商巨贾，虽然有钱，但穿得太厚显得臃肿，穿得太薄又遭罪。但这暖身甲穿在宽袍大袖里面，既看不出来，又暖和得像抱了个火炉子，而且便宜，只要2两银子，或者换2担大米。大楚的丝绸虽然好，但不保暖。这种皮毛制品在大楚一直是紧俏货，往年都是从蛮族那边高价买着。一件这种成色的皮袄，少说也要10两银子。如果真的只要2两，你有多少？现在有1万件，下个月能有5万件。只要王爷的粮食够多，这东西要多少有多少。若是我坚持要地盘，可能会跟镇北军开战，而且未必守得住。要王子现在看来也是个烫手山芋，但如果做生意，行，本王要独家经营权。除了本王，你不许卖给大楚的其他人。独家经营权可以给你，但我有个条件。什么条件？我要铁，生铁、熟铁、废铁都要。另外，我要大楚的神臂弓图纸。不行，铁器和军械图纸是朝廷禁运之物，给了你们，无异于养虎为患。哎，你家主子都没说话，你这条狗也敢替主人决定？你已经死了。住手！逍遥王，管好你的人，你们是来谈生意的，还是来打架的？你先出去，等会儿再进来。大家火气别这么大嘛。王爷，您看看这北境，蛮子虽然败了一阵，但还没死绝。大晋在西边虎视眈眈，我们镇北军要是垮了，这帮流民要是饿死了，您猜这10万饿疯了的流民手里拿着我们刚发的刀，是会去啃树皮，还是会……你想说什么？王爷，您猜这10万饿疯了的流民会不会变成流寇，手里拿着我们刚发的刀，一路南下，去大楚那个富得流油的地方找饭吃？好，一担8斗铁，本王可以用农具损耗的名义给你运一批。至于图纸，本王没有，但可以给你送一批工匠来。成交！来，王爷吃肉，这羊肉煮老了就不好吃了。哑巴，给王爷倒酒，这次换那个好酒。看来
从今天起，北凉就不再是大钱的北凉了。参军，咱们真要把那个背心的生意给他独家，那玩意儿要是咱们自己卖，赚得更多啊。在大楚他是独家，但在大晋呢，在西域呢，在蛮子那边呢。再说了，等咱们的工坊做大了，做出了更好的羽绒服、冲锋衣，这羊皮背心就是淘汰货，到时候他求着咱们换新款，还得加钱。瞎子，记住了，做生意要把眼光放长远。有了大楚的血，这天下的规矩就得咱们来定了。都听好了，我知道你们想当兵，当了兵有肉吃，有衣穿，但是李将军只要良家子，不要流民。但是我这儿不讲究出身，只要你们够狠，够豁得出去，我就收进了我的黑龙营，待遇比正规军翻倍。看见这个粪坑了吗？这坑里有500文钱，谁下去把钱摸出来，这钱就是谁的。而且摸出来的人以后就是我江鼎的兄弟。怎么嫌脏，连屎都不敢吃，还想在乱世里吃肉？都散了吧，回去接着啃树皮。我来，连屎都不敢吃，还想在乱世里吃肉？都散了吧，回去接着啃树皮。我来，大人，摸到了。江三军这是在练兵，还是在羞辱他们？怎么这么没有底线？绝境中的人才最可怕。正规军打仗讲究阵法，讲究荣耀，而江鼎要的是一群为了活命可以咬断敌人喉咙的疯狗。很好，叫什么名字？回大人，没名字，家里牌老酒都叫我九斤。你那眼神够狠，像狼，以后就叫狼九吧。去那边领衣服，洗个澡，今晚吃肉。狼九激动地跪在地上，重重地磕了个头。而这就是我给其他流民们做出的榜样。他们现在看我的眼神里，除了敬畏，多了一丝狂热。黑龙营即将在今天成立，我安排完一切，正准备回帐篷，但毕勒格却突然快步走上前，拉了拉我的衣角。怎么，你也想去泥坑里摸钱？他有问题。哦，你怎么看出他有问题的？眼神，刚才大家都像饿狼一样盯着那个泥坑，恨不得跳进去抢钱。只有他，虽然装出一副渴望的样子，但他的眼神里全是鄙夷和厌恶。那种眼神，我在傅汉身边的大萨满眼里见过，那是看蝼蚁的眼神。一个快饿死的流民，怎么会有这种眼神？有点意思，狼崽子长进了，这次算你立功，晚上赏你个鸡腿。我朝着不远处的地老鼠使了个眼色，地老鼠心领神会。半个小时后，那个中年书生就被五花大绑，吊在一间废弃仓库的梁上。可无论老黄怎么折磨他，他愣是什么也不说。这人是个硬骨头，应该是受过专门的训练。我给他喂了养养粉，他硬是一声没吭，把舌头都快咬烂了。受过训练？有种就杀了我！我是大钱子民，死也不会从贼。这里是镇北军大营，是大钱的军队。你说我们是贼，那你是谁？我是流民，我只是看不惯你们羞辱百姓。那这块牌子好像是从你鞋底下搜出来的，后面这个严字，你不会是当朝左丞相严嵩严阁老家的司卫吧？你想怎么样？严阁老派你来，无非就是想看看这北凉工坊到底是怎么回事，或者想偷那个暖身甲的制作方子。其实吧，这方子不值钱。你想知道，我可以告诉你。但我最讨厌的就是有人在我的地盘上当老鼠。老黄，读书人最好体面，给他喂点春药，把衣服扒了扔进猪圈里，配猪过程中允许他嗦猪蜜。你这个畜生，你杀了我！你杀了我！问出来了，严嵩的人。看来咱们的生意太红火，京城那位丞相大人眼红了，想来分一杯羹，或者想找点把柄。好在皇帝面前参咱们一本。这是刚从京城送来的密信，是我姐姐当朝皇后娘娘让人送出来的。飞鸟未尽，良弓将藏。蛮子还没死绝呢，皇帝就急着要藏功了。这赵祯是不是脑子里有坑？不是脑子有坑，是帝王心术。赵无极带回去的捷报，虽然让皇帝高兴了一阵，但也让他更加睡不着觉了。一个能不费一兵一卒劝退蛮子的将领，比一个只会杀人的将领更让他害怕。而且逍遥王跟我们做生意的事估计也传到京城了，私通敌国，贩卖军资，这每一条都是抄家灭族的罪名。
那将军打算怎么办？交出兵权，回京请罪，还是干脆反了？那将军打算怎么办？干脆咱们反了。江鼎，慎言。这里没外人，将军，现在刀已经架在脖子上了。皇后娘娘这封信就是最后的预警。我不能反，至少现在不能。蛮子未灭，大晋在侧，我若反，北境必乱，百姓必遭屠戮。我李家是受皇恩，不能做那千古罪人。行，将军要当忠臣，我陪你。但既然京城想玩阴的，那咱们就陪他们玩玩。再过几天就是除夕了，我想给咱们那位远在京城的丞相大人送一份大礼。什么礼？一份能让他和赵无极，甚至和皇帝狗咬狗的大礼。苏先生，昨晚睡得可好？我看那头花母猪好像挺喜欢你的，一直往你怀里拱。杀了我！求你杀了我！杀你？那多没意思。苏先生是读书人，是严阁老的心腹，把你杀了，严阁老也就是损失一条狗，过2天就忘了。咱们得做点有意义的事。你想让我出卖阁老？做梦！我的家人都在阁老手里。谁让你出卖阁老了？我是想送你一场泼天的富贵，也送严阁老一把杀人的刀。看看这个。秀衣卫千户赵无极在北境期间，私自收受金帐王庭贿赂10万两白银，并与蛮族私定盟约，许诺割让黑石3成，以此换取蛮族退兵，冒领军功。这是假的。真假重要吗？重要的是严阁老信不信，皇帝信不信。赵无极这次回京可是带着劝退蛮兵的大功回去的，他风头正盛，严阁老正愁找不到机会打压他吧。如果这时候你带着这本账册回去，告诉严阁老，这就是赵无极不战而屈人之兵的真相。这简直是把刀子直接递到了严嵩手里。严党和严党在朝中斗得你死我活，如果有了这个把柄，严嵩绝对会像疯狗一样咬住赵无极不放。可是这张本是你给我的，阁老多疑，他会信我？他当然会信，不信也得信，这就是他对付阉党最好的武器。这人好阴险，这一招借刀杀人，不仅把私企摘得干干净净，还挑起了京城的党争，从而顾不上对付北凉。这是阳谋，是赤裸裸的把京城那帮大人物当后刷。我答应你。苏先生，洗个澡，换身衣服上路吧。记住，别演砸了，不然他可是会想你的。送走了苏文这颗毒旗，我心情大好。正好今个除夕，北凉宫房里没有了往日的机器轰鸣声，取而代之的是一片欢声笑语。10万流民虽然还没完全脱贫，但靠着这2个月的做工，都吃饱穿暖了。北凉这片土地上，第一次有了一种叫做家的味道。但众人都在庆祝之时，毕勒格王子却缩在角落里，眼神复杂地看着我，被众人簇拥在中间。这2个月，他做了许多脏活，甚至学会了怎么给猪接生。原本以为我是在羞辱他，但慢慢的，他发现自己变了。他的手不再细皮嫩肉，他的眼神不再只有那种空洞的高傲，他开始懂得观察人心，懂得怎么在强者面前隐藏自己的獠牙。狼崽子看什么呢？想家了？不想。草原上没有杀猪菜，也没有饺子。哼，你倒是适应得快，喝一口。过了今晚，你就不用喂猪了。我要送你去个地方。去哪？去讲武堂。我要让你学兵法，学大钱的文字，学怎么治国，怎么打仗。为什么？我是蛮子，我是你的敌人。你教我这些，就不怕我将来反咬你一口？我江鼎这辈子只怕2件事，一是没钱花，2是没对手。把你养肥了养强了，将来咱们再打一架，那才叫有意思。而且等你学会了大钱的文化，学会了用脑子思考，你就会发现你们草原那一套抢了就跑的规矩是有多蠢。到时候不用我打你，你自己就会想要改变草原，这叫文化入侵。
文化入侵。这个男人比傅汉还要可怕，也比傅汉还要强大。我承认他了，我学，但我发誓，总有一天我会用你教我的东西打败你。那我等着。烟花在夜空中绽放，绚烂而短暂，但在千里之外的京城，这里的新年注定不会太平，因为那个叫苏文的书生已经带着那账册回来了。他第一时间找到了严嵩，交出了那本账册，但严嵩只是看了一眼，就随手扔进了一旁的铜盆里烧了。阁老，那是铁证啊，烧了怎么扳倒阉党？蠢货，这种东西若是拿上朝堂，那就是逼着陛下彻查。一旦彻查，秀一卫那帮疯狗就会反咬一口，到时候万一查出是假的，或者查出这账本的来源不清不楚，老夫就被动了。杀人要诛心，咱们只要给出一点信息，要让陛下自己去调查，而不是我们去告发。不过你做得不错，先下去休息吧。明日早朝，老夫要给咱们的那位赵千户，还有那位劳苦功高的李太保唱一出大戏。陛下，老臣有本要奏，事关社稷安危，老臣不得不冒死进言。严爱卿又有何事啊？臣弹劾秀一卫指挥夜使赵无极，欺君罔上，通敌卖国，弹劾镇北将军李牧之，拥兵自重，私自割地。严嵩，你血口喷人！咱家刚立了大功，你这是嫉妒，是污蔑！污蔑！陛下，臣接到北京密报，京兆王庭之所以退兵，并非慑于我大前天威，而是因为赵无极与蛮族私下达成交易，许诺割让黑石3成，并贿赂白银10万两。如今北境流民10万，皆被编入所谓北凉工坊，日夜打造军械，囤积粮草，而这一切皆由赵无极一手操控。他这是要在北境另立朝廷啊！你胡说八道！陛下，冤枉啊！那北凉工坊是李牧之搞的，跟咱家没关系啊！咱家连1文钱都没见过。够了，赵无极，你说你没拿钱，那北境的10万流民吃什么？李牧之哪来的钱养他们？我只是给了5万两啊，其他真不是我做的。但这事说出来就是黄泥巴掉裤裆，不是屎也是屎。好啊，好得很！朕的秀一卫，朕的镇北将军，原来都是做生意的好手。传旨，秀一卫指挥验使赵无极停止查办，着大理寺彻查其家产。镇北将军李牧之虽有守土之功，但治军不严，纵容属下经商敛财。即日起罚俸3年，北凉工坊所有产出必须上缴户部，不得私自售卖。兵部即刻派遣巡边特使前往北境接管北凉工坊，清查账目。朕倒要看看那个叫江鼎的参军到底有多大的本事，能把朕的北境变成他的聚宝盆。退朝。参军，不好了，京城那边来消息了，皇帝信了严嵩的邪，把赵无极给办了。但是他也派了特使来，要接管咱们的工坊，还要咱们把赚的钱都交上去。刚建好的工坊，我却令人一把火烧掉，并且烧得越快我就越开心，因为我知道这才是保住这座工坊的唯一办法。自从皇帝派了特使想要查清北凉工坊账目的时候，我便清楚他对这日进斗金的工坊起了心思，所以我便一把火将厂房烧了，并把最值钱的机器都转移到了后山，同时让工人们换上破衣烂衫，迎接这位特意从京城来的大人物。下官江鼎率北凉工坊全体同仁恭迎王特使。怎么只有你一个李牧之呢？哦，李将军军务繁忙，去巡边了。王特使找他何事？倒也没事，只不过本官奉旨前来查账，听说你们这儿日进斗金，怎么搞成这副德行？日进斗金？特使大人，您这是听哪个杀千刀的造谣啊？您看看这满城的流民，那是10万张嘴啊！李将军把我们的军粮都拿出来了，这才勉强没让人饿死。至于那个工坊，这是工坊起火了。大人，我本来想让流民参与劳作，却没想到他们没读过几年书，根本不理解我教他们的运作办法。在前几天因为操作不当就把工坊点了，现在别说赚钱了，裤衩子都快赔光了。少玩这套，带路！本官要先看账本，再看库房。是，大人请。账本都在这儿了，大人请看，这是上个月买煤的账，因为大雪封山，煤价涨了10倍，咱们为了不让流民冻死，那是咬着牙高价买的，这一笔就亏了3000两。
这是给流民治瘟疫的药钱。黄神医为了救人，把棺材本都贴进去了。王特使越看越心惊，收入一栏只有寥寥几笔，而支出一栏全是成千上万两的巨款，这都是我做的假账。很明显，他也不信。这怎么可能？逍遥王不是来过吗？不是买了你们1万件暖身甲吗？钱呢？啊？钱都买了粮食，但这10万人吃得太快了，那1万件背心的钱还不够这10万人吃半个月的。大人，您是不知道10万人一天要吃多少吗？大人，这账面上确实是亏的，而且亏空巨大。若是朝廷接管这20万两的债务，要是把这20万两的债务背回去，陛下非砍了我的头不可。带我去库房，我就不信你们一点存货都没有。有，库房里确实还有一批货，那是咱们准备抵债的。大人要是想要，全拉走，只要能把债平了，下官给您磕头都行。我知道王特使不会死心，但我已经做足了万全准备。1刻钟后，库房的大门被打开，里面堆满了发霉、腐烂的羊皮，上面长满了绿毛，甚至还有蛆虫在爬。这是我叫老黄特意去处理的。王特使只看了一眼，就当场吐了出来。这就是你的存货？是啊，大人，这就是刚收上来的蛮子羊皮，因为没钱买药水处理，也没钱请工人清洗，堆在这儿就坏了。但这好歹也是皮子啊，拉回京城去洗洗还能用，应该能抵个几百两银子吧。什么日进斗金，什么聚宝盆，全是假的。这根本就是一个靠着借债和李牧之贴钱维持的烂摊子。不对呀，江参军，既然工坊经营如此艰难，那你们是怎么活下来的？本官听说你们黑龙营的装备可是精良的很啊。大人，那是我们为了打蛮子跟大楚的商号借的高利贷。大人既然来了，能不能帮我们跟朝廷说说，把这笔高利贷给报销了？啊？他说的可是真的。大人，他说的这些账本上确实有记载。大人，您看能否报销？报销你个头！王特使终于忍不住爆了粗口，但他还是不信。离开库房后，他借口天色已晚，想在北凉营这住一晚上，但却趁着夜色，打算带上几个护卫去周遭秘密探查一番。可没想到刚出房门，一支利箭正好射在他的脚下，紧接着是一阵杂乱的马蹄声和喊杀声。有刺客，有响马，保护大人！救命啊！江参军、李将军！把钱交出来！都给，别杀我！我是朝廷命官。片刻后，我带着大批援军举着火把赶到。王特使身上全是尿骚味，缓缓从床底下爬出来。他不知道的是，这是我让毕勒格演的一场戏，并不是真的响马。江参军，我不查了，我不接管了，我要回京，明天一早，不，现在就送我回京。大人，这不好吧？工坊还没交接呢，那20万两的债。不用交接了，债务你们自己扛，工坊还是你们管。本官回去就奏明陛下，北凉工坊虽然亏损，但在江山君的带领下，还在苦苦支撑，是为国分忧。大人英明啊！既然大人这么体恤下情，那下官就斗胆，请大人留下那份全权委托书，顺便把这次被响马抢走的损失算在工坊的烂账里。都算。第二天一早，天还没亮，王特使的马车就逃命似的冲出北凉。我一声令下，北凉工坊再次重建，后山藏着的机器也被拉了回来。几万名流民工人不到3天就把厂房重新建好，甩开膀子开始干活。而我正坐在工坊顶楼的总经理办公室，惬意地看着这一切。参军，这可是咱们工坊里最好的料子啊！这么好的东西，咱们自己兄弟都没舍得穿，真要卖给京城那帮狗官。瞎子，你觉得这东西值多少钱？怎么也得50两银子吧。50两，这东西我要卖500两。500两，抢钱啊！京城那帮官老爷虽然有钱，但也不是傻子啊。在京城，一件东西值不值钱，不看它好不好用，看它够不够贵，够不够稀有。咱们这披风以后不叫羊皮袄了，改个名叫北境雪绒。另外，咱们得编个故事，就说这里面的绒不是普通的鸭绒，而是阴山绝顶上一种叫雪鹫的神鸟的绒毛，它3年才掉一次毛，收集极其困难。你也太能吹了！什么雪鹫？那不就是后面鸭圈里那群鸭子身上拔下来的吗？还是我昨天亲自去喂的？大人说话，小孩别插嘴。
这故事就这么编，越玄乎越好。然后咱们只做100件，多了没有？每一件上面都绣上编号，从天字1号到天字100号，这就是奢侈品。奢侈品。可是参军，咱们把这么好的东西卖给他们，让他们舒舒服服的过冬，这不是资敌吗？瞎子，你只看到了第一层，这100件就是5万两。这5万两银子在京城那些权贵手里，顶多是多买几个歌姬，多摆几桌酒席。但到了咱们手里，能养活咱们黑龙营整整1年。等有一天咱们带着黑龙营杀进京城的时候，他们就会发现，砍在他们脖子上的刀就是他们自己花钱买的。这就是那个所谓的经济制裁吗？用糖衣包裹着毒药，让敌人在享受中慢慢虚弱，而自己则在暗中疯狂生长。这招太高了，比富汗直接去抢要狠毒1万倍。学会了吗，狼崽子？这世上最锋利的刀不是铁打的，是银子铸的。学会了怎么花钱，你就学会了怎么杀人。参军，我想求您一件事。说。我想进黑龙营，我想跟你学。参军不可啊，这狼崽子毕竟是蛮子王子，让他学了本事，将来反噬怎么办？好，看见那个正在练飞刀的瘦子了吗？他叫郎九，是你这一批里最狠的一个。什么时候你能在他手底下撑过10招不死，我就让你进黑龙营。但是现在给我滚回去劈柴，今天的柴火不够，晚上没饭吃。参军这狼崽子心气儿太高了，咱们真要养虎为患。他现在顶多算只野猫，想成虎还得再练练。而且如果有一天金帐王庭的新汉王是用咱们大钱的兵法、咱们的武器，甚至咱们的思维去统治草原，那你觉得那片草原还是原来的草原吗？那将是咱们北凉最忠诚的藩篱。西边的黑风口出事了，大晋的铁夫屠越界了。他们有多少人？300重骑，他们在追杀一支商队，说是商队里藏了大晋的叛徒。300重骑，难道是铁浮屠追杀叛徒追到我北凉的地界来了？瞎子，吹集结号，黑龙营全体集合，敢把爪子伸进老子的地盘，老子就给他剁下来炖汤。黑龙营的兄弟们，有人在咱们家门口撒野，是大晋的铁王八，告诉我怎么办？出发去黑风口。风雪中，这支黑色的军队如同一条出渊的恶龙，跟着我朝西方席卷而去。而我余光一瞥，发现在队伍的末尾，毕勒格手里握着一把柴刀，偷偷跟了上来。这是一堂关于怎么杀掉比自己强大10倍的敌人的课，而他已经学会了自我学习。坚持一下！前面，跑！爷爷快跑啊！跑不掉了！前面的军爷，救命！我是……闭嘴！这就是铁浮屠。大前的边军。本将乃大晋虎威将军赫连铁树，正在追捕朝廷要犯。识相的把路让开，把人交出来，否则连你们一起碾碎。哦，这么装，我们就站在这儿看看你是怎么碾碎我们的。既然找死，那就成全你们。众将士听令，给我冲锋，踏平他们。完了，全完了。在平原上，300铁浮屠敢冲3万部族大阵，他只有500部族，怎么敢啊？以灵巧与速度著称的骑兵，却被套上重达200斤的盔甲，虽然失去了机动性，却造就了冷兵器时代最强骑兵——铁浮屠。他们刀枪不入，箭射无痕，只需300铁骑就能冲烂3万部族大阵。可当我面对敌军铁浮屠的冲锋时，却丝毫不慌，因为我知道打败他们的办法。正是他们身上那厚重的盔甲。踏平他们！杀！300铁骑同时启动，一开始很慢，但随着距离的拉近，速度越来越快，就连整个峡谷都在颤抖。我却没想着逃跑，反而叫手下推来几台简易弹射器。小的们，
告诉这位赫连将军什么叫找死。得令！我一声令下，几十个装满液体的陶罐被抛射出去，却没有一个陶罐砸中那300铁骑，因为我的目标是他们前方的冰面。就靠这点破烂，还敢在我面前叫嚣？给你的破罐子砸中了，又怎么？刺耳的摩擦声响起，冲在最前面的几十匹战马瞬间失去了平衡，他们想要止，但厚重盔甲带来的巨大惯性推着他们往前滑。因为我的陶罐里装的是老黄特制的润滑油，300铁浮屠瞬间就在这狭窄的山口挤成了一团废铁。这是什么妖术？妖术？这叫摩擦力。赫连将军，物理没学好，这就敢出来混？黑龙营听令，全体都有。上开灌气。对于重骑兵来说，刀砍不透，枪扎不进，但这种凿子只要对准甲缝，一锤子下去，赶紧干活！这300套重甲可是好东西，把里面的人掏出来扔了，甲洗干净带回去。咱们黑龙营以后也要组建自己的重骑兵。是。老人家受惊了。你是强盗？强盗？这双手不是拿刀的，是拿锤子的。赫连铁树这只疯狗追了他们几百里，肯定有原因。老人家，如果我没猜错，您应该是大晋神机营的大将吧？老朽公叔也，这是我孙女灵儿。公叔也捡到宝了。据说公叔家是墨家机关术的传人，大晋的重弩、工程车，还有这铁浮屠的铠甲，都是公叔家设计的。原来是公叔大师，失敬失敬。早就听说公叔家的大名，今日一见，果然果然风尘仆仆。大师，您看这天寒地冻的，咱们别在这儿站着了，回城。我给您安排最好的上房，请最好的厨子。哦，对了，您怀里的包要是太沉，我可以帮您拿。不必了，这是老朽的命根子。好好好，您自己拿着。反正人都在手里了，东西还能跑吗？参军，那300个铁罐头真的就这么完了？怎么觉得不够壮烈？觉得没有那种骑兵对冲的热血？狼崽子，记住一句话：战争的艺术不是看谁死的人多，也不是看谁吼的声音大，而是看谁能用最小的代价换最大的战果。这就叫降维打击。降维打击。行了，别琢磨了，回去赶紧把柴劈了。今天准许你吃肉，得快点做出新武器了。泼油这法子在冬天还行，一旦到春天，冰雪消融，我还真对付不了那大晋的铁浮屠。赫连铁树没回来。回大帅，没回来。黑风口全是尸体，300铁浮屠无一生还。好，大前那边是谁领兵？是个叫江鼎的参军，带着500个死囚。江鼎，有点意思。看来这北境出人物了，传令下去收缩防线。那个公叔老头既然跑了，就让他跑吧。反正那张神臂弩的图纸是残缺的，等到春暖花开，本帅亲自带兵去会会这个江鼎。我倒要看看他的那些小聪明，在绝对的力量面前能撑多久。打赢了，打赢了！将军，从今天起，咱们北凉不用再看任何人的脸色了。咱们不仅有钱、有粮、有装备，咱们还有了最好的工匠，那是我们争霸天下的底气。哼哼，不行，还是不行，简直是暴殄天物。这是上好的碱铁，你们就用这种土窑子烧，温度不够，杂质排不出去，炼出来的就是一堆脆得跟饼干一样的垃圾。老头，你行你上啊！这已经是咱们这最好的煤了，风箱也被俺拉得冒烟了，还要咋样？你那是蛮力，炼铁讲究的是火候，是炉温，不可理喻。朽木不可雕，老夫不伺候了，我要带孙女走。走，往哪走？公叔大师，
您这脾气可真大，这还没开始干活呢，就要撂挑子。江参军，老夫承认你有点小聪明，能灭了赫连铁树，但在炼器一道上，你就是个外行。这种破烂工坊，连给大晋神机营提鞋都不配。老夫留在这儿，那是侮辱祖宗的手艺。外行，大师说的对，这炉子确实是个垃圾。我这几天已经在想法子改进了。大师看看这个，这是我闲着没事画的，也不知道能不能入得了您的法眼。把废气引回来，预热。这能把炉温提高至少30%。一旦到了那个温度，铁水就会像水一样稀，杂质自然就……这图是谁画的？墨家巨子还是哪位隐士高人？难不成是作者寒门动画给你的？别猜了，就是我画的，而且我还有神技呀！水力断锤，利用黑水河的水流带动巨大的轮轴，提起几百斤重的大铁锤，然后重重砸下。老朽服了，这北凉工坊确实有资格让老朽留下。这就对了嘛！既然留下了，那咱们就谈谈那个油布包里的东西吧。怎么还藏着掖着？赫连铁树那只疯狗追了你几百里，肯定是要你那里面的东西吧？说实话，我只是单纯的好奇，说不定我还看不上眼呢。看不上眼？这里面是老夫毕生心血三弓床弩的改进版，只需3人操作，射程可达1200步。是吗？给我看看，让你长长见识。反正没有我，你也做不出来。你干什么？这是老朽的心血。大师，时代变了，我们要的不是这种只能守城的死物，我们要的是……这是真理。公叔大师，您懂火药吧？我们要做的不是把一根铁棍子射出去，而是把一包炸药扔到蛮子的头顶上。只要大致方向对了，轰的一声，方圆10丈，人马俱碎。这就是口径即正义，射程即真理。如果真如他所说，这东西一旦造出来，将会彻底终结重骑兵的时代。可是江参军，这东西伤天害理啊！大师，您要是觉得这东西太残忍，可以不造，但我可以告诉你，大晋那边已经在研究火器了。如果我们不造，将来被炸碎的就是咱们的黑龙营，是咱们虎头城的百姓。一旦失去了我们的庇护，您和您孙女又该逃到哪里去？公叔也沉默了，他最终咬了咬牙，加入了我的北凉真理部。半个月后，北凉攻防的后山突然传来一声巨响。那是什么？这就是真理的味道。将军，以后跟蛮子讲道理的时候，记得带上这个。江鼎，你真的是人吗？当然是人，只不过是个比较怕死，所以想把别人都弄死的好人。参军、将军，不好了！出什么事儿了？京城那边天上人间传回来的消息。天上人间是我让地老鼠在京城开的一家花楼，表面上做着风月生意，可实际上却是我的情报收集所。当瞎子把一封密信递给我时，我才知道那狗皇帝又搞事了。皇帝下旨了，因为北境无战事，他要削减镇北军的军饷，而且他把原本属于咱们的粮草调拨给了西边的平西军，说是西边大晋有异动，要优先保障那边。将军不必生气，我们还有大厨。若没有军饷，光靠大厨的生意，恐怕也难以维持北凉军的开销。就告诉逍遥王，我要跟他做一笔更大的买卖。既然大钱的皇帝不给咱们粮，那咱们就帮大厨把大钱的粮仓给搬空。城里的官员在惬意地喝着花酒，可守城的士兵却只能喝桶里的泔水。这就是末代王朝的真实写照。镇北军为皇帝镇守边疆数十年，皇帝却直接停了他们的军饷。当圣旨到来的那一刻，众将领便决定杀上京城。可我却知道，一旦造反，便正中皇帝下怀。将军，只要您一句话，咱们就杀进京城。江鼎，你说，皇帝这是什么意思？还能有什么意思？他怕咱们拥兵自重，想削咱们兵权呗。他就不怕咱们反了吗？反？咱们要是反了，他就有借口调动天下兵马围剿。咱们要是不反，那就得乖乖
把工坊的钱拿出来填军费的窟窿，直到把咱们吸干为止。这叫钝刀子割肉。那怎么办？军中存粮只够半个月了，10万大军加上10万流民，20万张嘴，半个月后不用蛮子打，咱们自己就得炸营。半个月足够了，将军。既然皇帝不给咱们粮，那咱们就自己去拿。大前江南的官仓，咱们就去拿这里的粮。可是江南是大前的腹地，隔着几千里，而且朝廷严禁粮食北运，咱们怎么拿？这就得靠咱们的老朋友了。算算日子，那位逍遥王爷的第2批车队应该快到了吧？江参军，我的财神爷，你不知道我刚把第1批的1万件暖身甲运回大楚，一下就卖光了。而且啊，一些贵族为了抢背心，甚至愿意出500两银子的高价。这次本王可是把家底都搬来了，粮食、铁矿、布匹，你要什么有什么，只要你那个雪绒和暖身甲能足量供应。王爷，这生意怕是做不成了。为什么？出什么事了？王爷有所不知，大前皇帝下旨了，削减了我们的军饷，还要查封工坊。现在我们连饭都吃不上了，哪有力气做衣服？我正准备把工坊关了，带着兄弟们去讨饭呢。这小子是在要价呢。不过要是货物能供应得上，要点价倒也无所谓。江参军，你就直说吧，缺多少粮？本王这次带来了5万担，够不够？不够，我要50万石。啊？多少？50万担？你当本王是种粮食的吗？真要给你了，大楚国库都得空一半，而且路途遥远，运费就是个天价。王爷，别急着拒绝。尝尝。哦，这是酒，好酒。这酒比大楚最好的醉仙酿还要烈上10倍，而且如此清澈，简直是琼浆玉液。这叫高纯度蒸馏酒，当然也有个更好听的名字——烧刀子，至尊版。我要卖这酒，50万担就50万担了，我给。但我不要你们大楚的粮，大楚离这儿太远，运过来太慢。那你还能要哪里的粮？我要大前江南的粮。王爷，您是大楚的亲王，手里握着通关文牒，大前南方的那些贪官哪个不跟您有生意往来？我要您出面，用银子去买大前江南官仓里的陈粮，就说是大楚遭了灾，急需买粮。那些贪官为了中饱私囊，绝对敢卖。然后您用大楚的商船沿着运河一路北上，直接运到咱们交易的渡口。这可是走私军粮、杀头的罪。在大前的地界上，谁敢杀大楚的逍遥王？而且这利润，这一张通行证给你，以后大楚的商队在北境行走，黑龙营护送，免税。这意味着您将垄断整个北方的贸易网。这有了这2样，我将成为天下最富有的王。合作愉快。半个月后，在大前的江南道，无数挂着大楚旗号的商船停靠在码头。正如我预期的一样，那些大前的粮道官员把库里挤压的米全都低价卖给了大楚，可钱全都进了自己的口袋。而大楚商船并没有第一时间回楚国，反而调转船头，一路北上。沿途的关卡官员看着塞过来的几锭银子和几瓶北凉烧刀子，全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这一幕幕简直是这腐朽王朝最讽刺的写照。我以前以为大前的敌人是蛮子，是大晋，现在我才明白，大前最大的敌人是他自己，是那些贪婪的蛀虫。将军，别替皇帝心疼了，这些粮食留在江南也只会被老鼠吃掉，到了咱们这儿，至少能变成杀敌的力量。看懂了吗，狼崽子？看懂了，不用一兵一卒就能把一个国家的粮仓搬空，这种仗比杀人更可怕。如果有一天你也用这招对付我们草原呢？比如你高价收购我们的羊毛，让我们只顾着养羊，不再养马，不再练兵。等我们离不开你的粮食和茶叶时，你突然断供。这小子的悟性简直妖孽，这不就是后世的贸易战和单一经济陷阱吗？好小子，真不愧是我教出来的。你说的对，这确实是我给你准备的最后一张牌。
所以你要学这个世界弱肉强食，不仅仅是刀剑的强弱，更是脑子的强弱。我会学的，我会比你更聪明、更狠，然后打败你。拭目以待。将军，还有一件正事，公输大师的真理已经造出来了，咱们得找个地方试试想。你想去哪里试？听说大晋边境有个碎叶城，里面驻扎着那只被打残了的铁浮屠残部赫连铁树死了，他的副将还在叫嚣着要报仇，咱们去送他们一程，顺便让这天下人听听咱们北凉的声音。那个穿白毛皮的就是江鼎，就是他阴死了赫连将军。回将军正是此人，号称黑阎罗将军。阎罗，我看是神棍吧？500不足就敢来攻我碎叶城，真当我大晋的刀不利？要不要派铁浮屠出城冲杀？这小子诡计多端，黑风口的教训不能忘。他在那边挖坑，可能就是为了预防铁浮屠冲锋。咱们粮草充足，只需守着城墙，跟他们耗就行。一旦进入射程范围，就把他们射成刺猬。参军，他们打算当缩头乌龟呢。缩头乌龟好啊，我就怕他们跑出来，那就不好瞄准了。面对敌军城墙上密密麻麻的弓弩手，我不往后撤，反而令士兵在城墙下快速挖坑。因为我知道古代弩箭射程最远不过300米，但我却停在了301米的距离。而之所以要在此处挖坑，是因为我要把树干插进土里，但并不是为了修建掩体，而是为了进攻。这些树干十分粗大，且全部被掏空漆，外面箍了整整10道铁箍，这就成了简易的迫击炮。为了防止炸膛，下半截还深深地埋在土里，夯实了泥土来吸收后坐力。将士可少来！大师，角度调好了吗？调好了，但这能行吗？这么大一包火药，要是扔不出去，咱们自己可就上天了。放心，物理学不会骗人。准备。那是什么？投石车？没看见杠杆啊！弩箭哪有这么胖的弩箭？第一个炸药包终于到场，那些身穿重甲的大地士兵连惨叫都来不及，这个气浪先飞出去，就连坚固的石质城堡也被打碎。但没等他们反应过来，剩下9个炸药包也到了，碎叶城的城墙瞬间被火海和硝烟吞没。这就是真理？这还是人打仗吗？这是神法。那我就是这个世界的神，狼崽子！记住这种感觉，在这种力量面前，什么骑射，什么无用，都是笑话。硝烟散去，原本城墙上密密麻麻的手此刻已经倒在地上，只用了半个小时，这座号称固若金汤的碎叶城便易主。可我进城时却发现，拓跋宏竟然没死。妖术，真惨！拓跋将军，醒醒，别念叨妖术了。回去告诉你们大帅宇文成都，就说这玩意儿叫北凉1号。参军要我杀了他吗？放了吧。啊，不杀。杀了他谁去报信？我要让这恐惧像瘟疫一样在大晋的军营里传开，让他们知道时代变了。你是说10个木头几声巨响，城墙就塌了，人就死光了？大帅，那是雷公，他们能召唤雷公。妖言惑众，拖出去斩了！如果那东西能轻易轰碎城墙，那大晋引以为傲的防线，在北凉面前岂不是成了摆设？江鼎，看来本帅得提前动手了。此子不除，必成大患。传令，集结3军，让神机营把所有的攻城器械都拉出来。等开春雪化，本帅要踏平虎头城。我要看看，到底是他的妖术厉害，还是我大晋的100万雄师厉害。自这事以后，无论是蛮子亦或是大晋，都不敢再来骚扰北凉，但我却总有一股不祥的预感。所以上元节刚过，虎头城里的年味还没散尽，空气里便多了一股子燥热的火药味。
那是我令公叔也在不断的改造真理大炮。正当一切都在以好的方向发展时，老黄却像个幽灵一样从阴影里钻了出来。他没有说话，只是冲着我比了个隐晦的手势。这是黑龙营特有的暗号，看来家里进老鼠了。皇子殿下，谁？奴才也是草原的孩子，如今潜伏在大晋那边做事，今日特来救殿下回王庭。救我？你是大晋的人还是富汉的人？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宇文大帅知道殿下在此受辱，特意派小人来联络，只要殿下肯配合，大晋愿助殿下脱困，甚至助殿下夺取汉位。大晋会这么好心？你们是被那个黑阎罗打怕了吧？想利用我搞乱虎头城？这小孩才8岁，怎么这么难缠？殿下聪明，我就明说了，北凉工坊的火药库就在后山，只要殿下能把这个扔进去，趁着大乱我就能带殿下走。这只是一笔交易，而且是您想要的交易，毁了江鼎的根基，报了您的仇，还能回家。殿下，您还在犹豫什么？难道您真的甘心给那个男人当一辈子的奴隶？他说的对，江鼎烧了我家的牧场，杀了我家的牛羊，还让我在这儿喂马劈柴，受尽屈辱。只要我按照他的做，这一切就结束了。而且我也能靠别人打败江鼎，兵不厌战，这全是江鼎自己教我的。今晚子时，我会动手，你在哪接应我？就在后山的排污口那里，守备最松。一言为定。只要这东西扔进去，那惊天动地的爆炸声就会响起，那个江鼎就会灰飞烟灭。只要这东西扔进去，那惊天动地的爆炸声就会响起，那个江鼎就会灰飞烟灭。殿下得手了吗？得手了，但我没扔。为什么？现在不扔更待何时？因为我觉得这笔买卖不划算。你只是个小卒子，就算我烧了火药库，你也未必能带我活着出去。而且我现在觉得留在北凉比回草原更有意思。你疯了？你不想当汉王了？想，做梦都想。但我想当的是那种能把大晋和大钱都踩在脚下的汉王，而不是大晋手里的一条狗。你这种蠢货不配跟我谈交易。找死的小崽子！精彩！狼崽子，刚才那一刀扎得不错，就是力道小了点儿，要是再往上2寸，就能扎断他的大动脉。你早就知道了。废话，这工坊里连只公老鼠我都认识，突然多了一只外来的，我能不知道？我就是想看看你会怎么选，为什么不扔？扔了那个瓶子，我就算不死也得脱层皮。因为你教过我，你说过这世上最锋利的刀是银子，是脑子。这个蠢货只想利用我，他给不了我想要的价码。而你虽然是个混蛋，但你教给我的东西能让我变强。我要留下来，把你的本事都学光，然后再把你杀了。好，小子，你这学费交够了。从今天起，你不用喂马了，去黑龙营报道。是，参军。第二天，在虎头城的教场上，多了一个只有8岁的新兵。他穿着最小号的锁子甲，背着一把比他还高的弩，在泥地里摸爬滚打。日子就这样一天天过去，直到春寒料峭，积雪初融，我的真理大炮已经量产完成。可与此同时，在京城的天上人间，地老鼠通过飞鸽传书，给我带来了一则噩耗。信上写了什么？将军，您自己看。兵部密令，着令大晋细作，将北凉防卫图及黑水河防线空虚之实情泄露于宇文成都，许以平西关通商之力，诱大晋出兵，围剿李牧之。怎么了？狼崽子，你不是一直问我什么是政治吗？
今天我教你最后一课。所谓正直，就是当你为了保护一群羊而在前面跟狼拼命的时候，那群羊在后面商量着把你卖给狼，好换几天安稳日子。那还保护他们干什么？将军，您的意思是？传令，全军集结，一级战备。大晋的50万大军来了，而且是带着咱们大前兵部送的地图来的。这一仗，咱们没有援军，没有退路。但若是能打赢，咱们就不再是镇北军了，咱们是北凉军。孙大人，您还在犹豫什么？5万两，这只是定金。只要北凉的防卫图到了宇文大帅手里，剩下的10万两立刻奉上。这不是钱的事。李牧之毕竟是朝廷大将，若是被查出来，查？谁查？严阁老想让李牧之死，因为李牧之不听话；陛下想让李牧之死，因为李牧之功高震主。您把图纸给我们，是在帮陛下分忧啊！借我们的刀，杀陛下想杀又不敢杀的人，这叫忠君体国。忠君体国？是啊，李牧之威胁皇权，还挡了大家发财的路。北境的军费每年是个无底洞，若是他死了，这笔钱不就省下来了吗？图纸给你。将军，天上人间已经查明是兵部尚书孙之丢泄露的图纸，手上这张图纸是泄密版防卫图副本。孙知县卖出去的图上重点标了2个死穴。这老贼直接把我们北凉的底扒出来了。这2处死穴，一处是黑水河防线，冰层都融化了，在这只要铺设浮桥，大军就能长驱直入；另一处是虎头城的东门，那里的城墙年久失修，且地基松软，不适合架设重弩。将军，这对我们来说是好事儿。好事？要是没有这张图，宇文成都那只老狐狸肯定会稳扎稳打，那是咱们最不想看到的，咱们耗不起。但现在有了这张图，他就会觉得握住了胜利的钥匙，放心大胆的来进攻。你想搞伏击？对，宇文成都不是喜欢重骑兵吗？黑水河岸边是一片开阔地，最适合重骑兵冲锋。如果他知道那里只有3000老弱，他一定会让铁符土打头阵，撕开缺口。我们要在那片开阔地下面给他埋点土特产。你是要用真理大炮？这次换个新的，地雷。可是如果他们不走黑水河，而是攻东门呢？那更好。大晋的军队习惯了野战冲杀，进了城就是瞎子，咱们就跟他们玩捉迷藏，玩下毒，玩陷阱，把那片空地变成绞肉机。好，就按你的想法来，将计就计，给宇文成都留这扇门，我看他敢不敢进。兄弟们，朝廷没钱了，我们的军饷发不出来了。兄弟们，朝廷没钱了，我们的军饷发不出来了。但是北凉有钱，江参军说了，朝廷不养咱们，北凉养。皇帝不给咱们饭吃，咱们自己挣。从今天起，你们不再是大秦的兵，你们是北凉的兵。我李牧之把话放在这儿，只要北凉的大旗不倒，我就绝不会让任何一个兄弟饿死，哪怕是去抢，我也要带你们抢出一条活路来。这才像样嘛！如果我也能有这样一支军队，会有机会的。不过在这之前，你得先学会怎么当好一个诱饵。诱饵？对，我要你写一封信。什么信？宇文成都这次来，除了要灭李牧之，还打着替天行道、解救金帐王子的旗号。毕竟他跟你们蛮族也是有勾结的，所以你得写一封求救信，就说你被我们虐待，快死了，但你偷听到了情报，说虎头城内乱。李牧之和江鼎因为分赃不均火并，防守空虚。为什么要这样写？我这是怕宇文成都不来呢，再给他点勇气。元帅已经核对过了，确实是毕勒格王子的亲笔。闹翻了，呵呵。孙之托的图显示东门和黑水河是弱点，毕勒格的血书说内部空虚，将帅不和，两相印证。传令三军开拔，神机营带上所有的攻城重器，铁浮屠为前锋。本帅要在3月3龙抬头的那一天，在虎头城的城楼上喝酒，告诉将士们，破城之后3日不封刀，虎头城的金银女人全是他们的。
3月3，龙抬头。按照大钱的习俗，这一天是万物复苏的日子，老百姓要剃龙头，吃春饼，祈求一年风调雨顺。但今年的虎头城没有春饼，只有漫天的杀气。城中百姓都撤离了，城内空无一人。而在城头上，我和李牧之正坐在椅子上温酒，并把城门打开，准备迎接远道而来的贵客。来了。空城计，按照毕勒格的血书和孙之梯的情报，虎头城现在应该是一片混乱，两派火并才对，怎么会这么安静？大帅，会不会有诈？诈！这就是那个江鼎装神弄鬼，敢玩空城计。我身后50万大军，就算有陷阱，我也能把他填平了。传令前锋营铁浮屠分出3000骑，给我冲进去。江鼎真的不用关门？关什么门？他们进来后一个也活不了，而且我还要让他们自己把自己烧死，这能行吗？换做正常人可能不行，但宇文成都的部队今天老自信了。将军，您就瞧好了吧。人呢？杂种，侮辱我！他们在那稻草里面，给我上！下马，步战！他们藏在地道里，把他们熏出来！千夫长一声令下，众士兵马上捡起附近的干草，往地洞里扔，接着马上点燃干草。但却在点燃的瞬间，地面忽然响起了滋滋声，那是我提前令人埋在土地下的引线被点燃了。火焰由引线传导，接到四周的易燃物瞬间燃烧。火？怎么有火？快撤！完了！我知道铁浮屠全身骨架，根本不能硬抗，但若是用火，他们那厚厚的铁甲瞬间就会变成烙铁，里面的士兵就像是被扔进了烤箱里的螃蟹，想脱甲都来不及。3000铁浮屠在几分钟后全就变成了烤肉。混账！混账！这是什么战法？只会放火，这就是大钱的军队，这分明是一群无赖。大帅，还要攻吗？前锋营好像全军覆没了。攻！传令神机营把工程车推上来，把投石机架起来，我要把这座破城给攻平了。他们竟然带了这么多投石车，江鼎，你……将军，不跑等什么？等被石头砸啊！你小子等等我。没法继续缩在城内了，我之前令军队在附近埋伏，现在就让他们出来，跟宇文成都决一死战。别，咱们这么点人马，怎么敢跟50万大军打？那你有更好的办法？将军，别忘了，咱们还有真理大炮呢。大炮？你放哪儿了？都在这儿呢。大师，那些真理都买好了吗？放心吧，参军。就在城墙外300步的那片开阔地下，为了埋这30门炮，老夫带着徒弟可是挖了整整3天3夜。点火！破城就在今日，兄弟们，冲上去！只要工程塔靠上城墙，虎头城就是咱们的了。金银财宝、女人都在里面等着咱们。鬼，有鬼啊！地裂了，地裂了！那是什么？大帅，妖术，真的是妖术啊！闭嘴！这
绝对不是妖术，是江鼎。他到底是个什么怪物？硝烟慢慢散去，下面那片狼藉的战场上早已空无一人。宇文成都早已吓破了胆，带着剩下的军队离去。此战大捷，可我站在城墙上，却是一阵惋惜。真贵啊！这一炸把咱们库存的火药和废铁全用光了，那可是整整5万两银子啊！5万两换大晋1万精锐，加上他们的胆气，这生意咱们赚了。是赚了，但又没钱了，都愣着干什么？没看见那一地的铁甲和兵器吗？那可都是钱。等火灭了，给老子下去捡。谁要是敢私藏一块铁片，老子剁了他的手。是。将军，这一炸之后，宇文成都至少半个月不敢动弹了。他会被这种未知的恐惧折磨得睡不着觉，他会怀疑每一块土地下面都埋着雷。咱们的时间争取到了，接下来咱们该跟朝廷好好算算那笔军饷的账了。阁老，赵无极被停职查办后，一直在家里装病，但他手底下的那些干儿子干孙子们没闲着，正在四处活动，想给那个阉狗翻案。他翻不了了。昨晚老夫的人在赵无极的别院枯井里挖出了10万两白银。啊，真的挖出来了？老夫说是真的，那就是真的。至于那银子是不是赵无极贪的，反正现在是在他家里挖出来的。而且北边刚刚传来消息，大晋50万大军围攻虎头城，结果败了。败了？李牧之赢了？不仅赢了，而且是大胜。据说用了一种从地底下钻出来的妖雷，把宇文成都的前锋给炸没了。不过话说回来，李牧之赢了，说明他还没反，或者说他还没打算现在反。这对我们是个机会。呵呵，没错。既然李牧之没反，那赵无极那个通敌卖国的罪名就坐实了。太绝了！利用李牧之的胜仗来反正赵无极的罪名，这样一来，阁老不仅扳倒了政敌，还顺便拉拢了远在天边的李牧之。阁老英明。备教，老夫要进宫面圣，送咱们那位赵公公上路了。混账东西！事实果然是这样，朕信任他，让他去北京监军。他倒好，不仅贪污受贿，还敢私通敌国，把朕的江山当成他的买卖了。陛下息怒，幸亏李将军忠勇，不为奸人所惑，死守孤城，这才没让大晋的阴谋得逞，否则后果不堪设想啊！传旨，赵无极通敌卖国，证据确凿，着即凌迟处死，夷3族，其党羽全部下狱，由刑部严查。至于李牧之虽然没反，但那能把大晋50万大军炸回去的妖雷，若是有一天他用在我身上，李爱卿受委屈了，传旨恢复李牧之镇北将军之职，上双凤。另，朕听说李将军至今未婚，膝下无子。朕有一妹长乐公主，温婉娴熟，正值妙龄，着令礼部拟旨，将长乐公主下嫁李牧之，命李牧之即日回京完婚。赐婚？这是恩宠吗？陛下分明是想把李牧之骗回京城啊！将军，恭喜啊！这下终于摆脱单身了。孩子，这并不好笑。不过咱们这位皇帝陛下还真是会做生意，不想给钱，不想给粮，就想送个女人过来，把你这个人连同整个北凉都给收了。长乐公主我见过，是个可怜人。将军，现在不是可怜不可怜的问题，这是个局，你若不去，就是抗旨，就是造反。你若去了，到了京城，没了这10万大军，你就是案板上的肉。那你说去还是不去？去啊，白得个老婆干嘛不去？这可是大钱的公主啊，那是金枝玉叶，要是能把她娶回来当压寨夫人，哦不，当将军夫人，那咱们北凉的腰杆子得多硬。好，那就去。哦，将军这么着急啊？江鼎，别拿我打趣了，我只是想问问那位陛下，他卖我国门的时候，心里到底有没有愧？这次去京城，我并没有带太多人马，
而是把800名黑龙营士兵全都带上。入京城有个规定，不能带任何甲胄武器，可我却让他们全副武装。果然，在到达京城城门口时，就被一队人马拦住。站住！来者可是镇北军。正是，这位大人有何贵干？是要请我们吃饭吗？放肆！本官乃礼部侍郎钱谦益，奉旨在此迎接李将军。你们这群丘巴见了本官，为何不下马？还有，京城重地，不得携带重兵刃。按照大前律例，外臣进京需卸甲解刀，从侧门而入。你们带着这么多兵器，穿着这身装扮，是想造反吗？这位钱大人是吧？你想干什么？钱大人，您刚才说让我们卸甲，这是规矩。钱大人，您搞错了一件事，我们不是来求饭吃的叫花子，我们是镇北军，我们是带着刀来的。他们身上这些甲是大晋铁浮屠的甲，是我们镇北军的荣耀。他们没有穿这身甲，万一蛮子又或是大晋搞突然袭击，谁来保护你们这些只会风花雪月的文人？是，江大人，这都是误会。来人，放江大人他们进去，把城门口的石墩子搬走。就不劳烦钱大人了，我们自己来。哑巴，去给钱大人表演个绝活。那石墩可是有1000斤重啊，他单手开拔进城。真肥啊！参军，咱们去哪儿？驿馆在东边。去什么驿馆？走，我带你们去天上人间地老鼠那边，早就把台子搭好了。咱们得去给咱们的北凉特产站台。那李将军呢？他得去兵部交令啊。让将军自己去，那是家事；咱们是去赚钱，那是国事，两不耽误。您可算来了，我想死您了。这就是你搞的天上人间，不错嘛，有点销金窟的意思了。那是现在京城的达官贵人一天不来我这儿消费，浑身都难受。参军，顶楼的帝王包厢一直给您留着呢。不急，先把这800个兄弟安顿好，把那什么最大的那个澡堂子给我清场，让他们好好洗个澡，去晦气。水要热，饭要饱，技师按摩师傅要手艺好的。得嘞，您就瞧好吧。将军，到站了，下来透透气。这就是你的据点，乌烟瘴气。将军，这叫红尘，水至清则无鱼。只有在这种乌烟瘴气的地方，才能听到最真的实话，见到最真的鬼。走吧，咱们上楼，有人在等咱们。江参军、李将军，别来无恙。哟，苏管家，看来严阁老对你不错啊。这身料子是江南织造局的云锦吧？托参军的福，若不是参军的那本账册，在下现在恐怕已经是个死人了。不客气，互利互惠嘛。对了，严阁老让你来，有什么指教？阁老让我给李将军带句话：赵无极虽然倒了，但阉党百足之虫，死而不僵。而且，陛下对将军的猜忌，并没有因为那场胜仗而减少，反而更深了。阁老说这次赐婚是陛下设的局。长乐公主虽然受宠，但她母亲是前朝罪妃，陛下把她嫁给你，既是拉拢，也是监视，更是羞辱。
羞辱。没错，礼部已经在准备大婚的仪程了。他们安排将军在大婚之日要行倒插门之礼，要从偏门入公主府，还要给皇室宗亲下跪敬茶。咱们这位皇帝陛下心眼怎么比针鼻儿还小？这是想给咱们下马威？将军，这婚咱们还结吗？为什么不结？既然是皇帝赐婚，那就要结得风风光光，结得惊天动地。苏管家，回去告诉严阁老，他的好意我心领了。大婚那天，我会让全京城的人知道，到底是谁在羞辱谁。既如此，在下告辞。等等，这是我在天上人间举办的北凉珍宝拍卖会的请柬，3天后举行，请严阁老赏光。这就是我来京城的另一个目的。在3天后，拍卖会在天上人间举行。我带来的那些东西轰动了整个京城，因为那都是这个时代所没有的。仅仅一瓶劣质香水就卖出了300两的天价。到了晚上，我面前的桌子上就堆着整整30万两银票。参军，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这才哪到哪，给，这次做的不错。参军，那接下来呢？接下来咱们该准备喝喜酒了。别动别动！我说将军，您这身板太硬了，这喜服是绸缎的，不是铁甲啊。您轻点折腾，别给撑裂了。这衣服是不是太艳了？艳，这就对了，穿红点喜庆。再说了，待会儿咱们还要去打仗呢，穿红的吉利。打仗？你是说？哎，不是动刀子的仗，是动嘴皮子的仗。我收到风声，礼部尚书那个老酸儒给你准备了一道下马威。按照大前祖制，上公主是入赘皇家，驸马进公主府，不能走正门，得走西侧门。欺人太甚！我在书上看过，驸马虽然是臣，但也是夫。夫为妻纲，让丈夫钻狗洞去见妻子，这是把将军的脸面往泥里踩死。学得挺快，但这不仅是踩脸，这是在驯兽。皇帝想告诉天下人，哪怕是威震北凉的李牧之到了皇家门口，也得乖乖低头当狗。走吧，我是去娶妻，不是去争强斗狠。只要能把人娶回来，走哪个门不重要。将军，您可以不在乎，但北凉那10万兄弟在乎。如果您今天弯了腰，那我们在北境流的血就成了笑话。您放心，这开门的事交给我。吉时已到，公主府所在的整条街都被红装铺满了，围观的百姓人山人海，都想沾沾这皇家的喜气。而在公主府的大门前，气氛却有些诡异。那扇朱红色的中门紧紧闭着，只有旁边的一扇仅容一人通过的西侧门开着。我们的迎亲队伍一出现，就看见钱谦益不怀好意地迎了上来。吉时已到，请驸马爷下轿，行，却山里由西侧门入府，跪谢皇恩。钱大人，您是不是老眼昏花，看错门了？这么大个正门，您不让我们走，非让我们挤那个耗子洞。我们将军身板宽，怕卡在里面出不来啊。这是祖制，上公主乃是入赘，驸马即是臣，臣入军门，岂可走中道？这西侧门乃是谦恭门，意在告诫驸马要恪守臣节。我们若不走呢？这是规矩，是皇命。江鼎，你若敢抗命，便是对公主不敬，对陛下不敬。不敬？既然钱大人不开门，那我就只能自己想办法了。哑巴，告诉钱大人，咱们北凉人遇到关着的门，一般是怎么做的？放肆！我定要禀报陛下，治你们的罪。治罪？这800个士兵穿的甲，每一件都沾着蛮子和大晋人的血。想必大家也知道，我们镇北军刚赶走了蛮子和大晋，这都是我们用命换来的。也就是说，这些甲代表着咱们大钱的荣耀与战功。请问钱大人，大钱的荣耀、大钱的战功也要走狗洞吗？这是啊，人家可是打了胜仗的大英雄，让英雄钻狗洞，这不合适吧？你要是嫌命长，可以继续，不过晚上睡觉可得小心点。起轿。我原本以为自己要嫁的是一个粗鲁的武夫，一个为了权势向皇兄低头的软蛋，没想到竟是我猜错了。
那个骑马的人是谁？回公主，那是李牧之手下的狗头军师，叫江鼎，是个出了名的无赖。无赖吗？真有意思。公主，天色不早了，你是金枝玉叶，我是边关粗人。这桩婚事是陛下硬塞给我们的。我知道你心里委屈，你放心，今晚我睡地上，不会碰你。将军是在嫌弃我，还是在怕我？怕你。怕我是皇兄派来的眼线，怕我这枕边人半夜拿刀割了你的喉咙。将军，既然进了这道门，有些话咱们还是敞开了说比较好。将军，请饮此杯。这酒里有东西。有醉先散，皇兄给我的，说是能让将军睡个好觉，一觉睡到天牢里。那你还让我喝？我只是想告诉将军，这酒里有什么。我是赵家的女儿，但我也是李家的媳妇儿。皇兄做的一切事情我都知道，他想利用我，但他忘了一件事，女人出嫁从夫，如果我的丈夫死了，我这个前朝最妃生的女儿在宫里只会死得更惨。所以李牧之，你想造反也好，想割据也罢，只要你能活着，只要你能护住我，我就是你的人。哪怕你要杀进皇宫，我也给你磨刀。你为什么告诉我这些？因为我想活。将军，外面的那些刀斧手已经被你那个叫江鼎的参军给盯上了吧？今晚这公主府里怕是要见血，我不想看，也不敢看，所以咱们歇着吧，外面的事交给外面的人去办。感觉到了吗？他在跳。感觉到了吗？他在跳。从今天起，我这条命就拴在你的马鞍上了。你胜，他跳；你败，他停。你先睡吧，今晚没人能进这间屋子。参军来了。谁？我是你祖宗。大喜的日子，你们不睡觉，跑到这儿来听墙根，怎么想学洞房啊？杀了他！脾气真暴躁。什么？动手，但别弄出声。将军在里面办事呢，下软了，唯你们是问。有埋伏！撤！快撤！撤！快撤！想跑？今晚这公主府只进不出。这是一场单方面的屠杀。不一会，后花园里横七竖八的躺满了尸体。我走到一具尸体前，搜着身，果然搜出一块金牌。果然是皇帝的人。瞎子，把这块牌子还有这500颗人头装车。装车？送哪儿去？送皇宫。明天一早，我要让他们出现在午门外。我要告诉咱们那位皇帝陛下，这份回礼我们北凉收下了，但下次再送，记得送点值钱的。这些烂肉，我们家的狗都不吃。次日清晨，当第一缕阳光照进公主府时，后花园里已经恢复了宁静。李牧之推开房门，当看见那辆已经装满货物并驶向皇宫的大车时，就明白了一切。早啊，将军，昨晚睡得可好？辛苦了。不辛苦，就是有点饿。江参军，早膳已经备好了，本宫……哦不，我亲自下厨做的。多谢嫂子。家安了，后路稳了，也该回去了。那咱们得快些走，昨晚的事，皇兄一定会追究的。放心吧。
他不敢追究的。我在那群刺客身上搜到了令牌，这事若是传出去，天下人该怎么看这个皇帝？不过这破地方我早就不想待了，但走之前还得去见一个人。见谁？严阁老。来了，坐。这是今年的雨前龙井。淡了点儿，不如咱们北凉的烧刀子有劲。呵呵，昨晚的事老夫听说了，陛下今早连早朝都没上，说是头风犯了。那是陛下龙体欠安，跟我们有什么关系？阁老今天找我们来，不会就是为了请我们喝茶吧？这是兵部和户部联合签发的通关令。有了这块牌子，你们回北凉的路上，沿途关卡不会阻拦，哪怕你们带着那1000车违禁品，也没人敢查。阁老这是何意？您不是一直视我为眼中钉吗？那是以前牧之啊。老夫虽然是个奸臣，但我也是大钱的臣子。这大钱的江山已经烂到根子里了。赵无极虽然死了，但还有无数个赵无极。陛下也不是当年的陛下了。老夫此举不是为了帮你们，而是为了给大钱留条后路。如果有一天京城真的守不住了，老夫希望你们北凉的铁骑还能记得回家的路。哎，咱们北凉现在是生意人，以后若是京城有难，您可以去天上人间下单，只要价钱合适，咱们黑龙营随时可以提供有偿救援服务。好一个生意人，你这小子比牧之有意思多了。我哪能不知道严嵩的意思，也知道李牧之的沉默，索性替他表明北凉的立场。告别了严嵩后，车队准备返程，可那些负责押运货物的黑龙营士兵却吵了起来，因为赵乐变卖了所有家当，换成了许多细盐和药材，再加上我又买了不少粮食，导致原本准备的大车不够用了。老夫的神臂弩怕潮，得睡这辆有棚子的车。老子这车装的是给参军酿酒用的葡萄干，压坏了你赔得起吗？都闭嘴！你的神臂弩怕潮，那就把车挪到队伍中间，那里风小，但是你的车轴承重不够，卸下一半弩机，放到后面运煤的车上去。葡萄干不怕压，怕热，你的车去队尾，那是下风口，凉快。还有那边的工匠，别像赶鸭子一样乱跑。10人一组，每组负责照看3辆车，谁的车轮子陷进泥里了，全组没饭吃。现在按我说的做，半个时辰后，我要看到车队排成一字长蛇，粮草在内，铁器在外。做不到的，今晚负责给全一洗袜子。将军，看见没？有个女人管着，这帮野狗才像个人样。将军，你也别闲着，晚上给嫂子打盆洗脚水去，这叫夫道。虎头城的春天来得比京城晚了1个月。当车队到达城门口时，那漫天的煤灰与一股臭味扑面而来。刚下马车的赵乐被呛得直咳嗽，他用袖帕捂着鼻子，震惊地看着眼前这座城市。这哪里是城？这分明就是一个巨大的、冒着黑烟的大工地。这就是北凉。嘿嘿，嫂子，条件是艰苦了点，但这味儿那是钱的味儿啊！您看那边的烟囱冒的不是烟，那是银子。乐儿，驿馆已经收拾出来了，虽然简陋，但还算干净。乐儿，驿馆已经收拾出来了，虽然简陋，但还算干净。不去驿馆，直接去库房，还有账房。江参军，既然你把后勤交给了我，那我就得先摸摸家底。我想看看你这所谓的日进斗金到底是怎么个进法。我靠，那账本那是出了名的烂账，全是也许差不多。那个嫂子刚回来，不用这么急吧？要不先吃口热饭？查完再吃，带路。这就是你们的账。2月15，情报科领银300两，用途喝酒听曲。瞎子，你是去打探情报，还是去逛窑子？这300两，你能给我列出个明细来吗？那打探消息不得请人喝酒吗？这哪有明细呀？没有明细，以后1文钱都别想领。参军，这就是你管的家，你这分明就是败家，这也就是现在进项多，掩盖了窟窿。要是哪天生意不好了，就凭你们这种花钱法，北凉撑不过3个月就得破产。那个
嫂子教训的是。听着赵乐生气的话语，我知道今后的好日子到头了，但我却没有半点不开心。将军真的是简单本了。以前我只懂大方向的经济战，懂技术，但对于这种精细化的财务管理，我确实是个大漏勺。以前是没办法，只能粗放经营，现在看来，笔墨伺候，从今天起立规矩。至于参军你你的小金库充公，以后凡是超过1000两的支出，必须有我和将军的双重签字。不要啊，嫂子，那是我的私房钱，我要留着娶媳妇的。等你娶媳妇的时候，我会给你包个大红包。现在那是北凉的军费，充公。笑什么笑？你也跑不了。以后每天去给夫人磨墨，学会了算账再回来。这一夜，北凉攻方的灯火通明，在赵乐的指挥下，虽然大家叫苦连天，但每个人都惊讶地发现，原本混乱不堪的攻防，竟然开始变得井井有条，物资不再莫名其妙的消失，干活的效率提高了不少。赵乐整日都待在帅帐内指挥，在几天后，他又给镇北军带来了一个惊喜。这是我整理出来的必购清单。咱们现在虽然有钱，但缺的东西还很多。特别是盐和铁，虽然从逍遥王那里买了一些，但那是杯水车薪。我算过了，如果要支撑10万大军和10万流民，咱们还得再开辟一条商路。商路？南边有大楚，已经通了，还缺哪？西域那里盛产铁矿、棉花，还有马匹，而且他们不归大钱管，也不听大晋的。只要咱们有东西跟他们换，那边的商路就是畅通的。可是西边有大晋挡着，那就绕过去。嫂子说的对，西域这块肥肉咱们必须吃下来。而且我听探子说，大晋在西边的矿山里挖出了这个，他们不知道这是什么，但我知道。这是什么？硝石。咱们现在的火药威力不够，就是因为缺这个。可笑那大晋竟然把这么好的东西当废石扔了。如果咱们能把西边的商路打通，把这硝石运回来。好，这件事让谁去？让瞎子去吧。再带上毕勒格。毕勒格他还是个孩子，他是草原的人，懂马，也懂怎么跟那些蛮不讲理的西域人打交道。让他去历练历练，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而这次西行就是他的成年礼。第二天一早，一支只有50人的小型驼队悄无声息地离开了虎头城。瞎子带着毕勒格前往西方的黄沙之地。我原本以为这是项极为简单的任务，但没想到1个月后的清晨，就看到一名斥候满身泥泞地冲了进来。参军、将军、瞎子他们回来了。回来了？这么快？不是全回来了，只有瞎子一个人回来了，而且受了重伤，现在就在医馆，老黄正在抢救。什么？怎么样？命保住了，但这口气能不能缓过来，得看今晚。水，参军，东西带回来了。是硝石，纯度极高的硝石。这就是你要的火药引子，西域遍地都是。发生了什么？毕勒格呢？剩下的49个兄弟呢？被扣下了。我们在此沙海的边缘碰上了楼兰国的军队，他们想黑吃黑，死了。没，毕勒格，那小狼崽子长大了，他带着剩下的人推进了一座废弃的古城。他让我带着这包东西先回来报信。他说他是金帐王子，楼兰人不敢杀他，只能拿他当筹码。将军，江鼎，我知道你的意思，但现在需要冷静。一旦我们派兵去攻打楼兰，那北凉就有可能被大晋趁虚而入，到时候得不偿失。楼兰是个小国，也就是个绿洲城邦，人口不过10万，兵力顶多1万，他们哪来的胆子敢扣咱们北凉的人？除非80%是大晋。宇文成都那老小子正面打不过咱们，就想在后面给咱们使绊子。我走出医馆后，外面的天色阴沉，这是我第一次赤别，但李牧之的担心不无道理。楼兰附近全是黄沙，再加上路途遥远，真理大炮根本运不过去。
若是派上镇北军前去，大晋必定会得到消息，趁虚而入。这是让我头疼了好几天，终于有了办法。干活干得好好的，怎么叫我们到这儿了？你还不知道吧？听说这里的粮食不够了，将军这是要赶我们走。乡亲们，实话告诉你们，咱们确实难。从今天开始，工坊即将削减半数的劳动力。从今天开始，工坊即将削减半数的劳动力。但是从今天起，北凉实行户籍制。凡是拥有这块牌子的人，就是我北凉的子民。有了这块牌子，每个人每月可以去将军府供销社，免费领20斤白面、1斤豆油、半斤猪肉。有了这块牌子，你们的孩子可以免费进北凉学堂读书。有了这块牌子，如果你们战死了，将军府养你们的老人，养你们的孤儿，一直养到18岁。这话一出，人群瞬间炸开了锅。流民们哪里听说过有这种好事？而拿到牌子的方法也十分简单，要么参军，要么认真做工满1年，要么对北凉有功。此外，我还颁布了一条新规定，以后北凉所有的粮油铺子、布庄、盐店全部收归将军府所有，私人不得买卖。还推出了公票，有牌子的凭票购买物资，价格便宜；若是没牌还想买，那便是天价。巨大的福利差，让所有人为了那个北凉户口去拼命，去效忠。参军，按照这个速度，咱们的兵员很快就能扩充到2万。但是，你是想说他们像一群草台班子？当初我刚从死囚营征兵时，那些死囚比这些人还烂。但我知道，正是这种在朝代最底层的人，只要许诺给他们足够大的利益，他们便愿意赴汤蹈火去争取。时间又过去1个月，这些流民经过训练，已然成了一支军纪严明的部队。我知道是时候去攻打楼兰了，但我没动镇北军，而是带上这2万新兵与黑龙营精锐。为了在沙漠中运送真理大炮，我还让公叔爷打造了一种特别的沙锹，它类似雪橇，但底板更宽，更加防线，前面用骆驼拉着，省力了不少。全军加速！天黑之前，我要在楼兰城下埋锅造饭，告诉兄弟们，今晚这顿饭咱们吃楼兰国王的。使者大人，您不是说北凉现在正被你们大晋50万大军围困，自顾不暇吗？为什么我的斥候回报说有一支2万人的军队，正朝着我们杀过来？大王不必惊慌，那不过是些流民组成的乌合之众。那个江鼎就是个被大前朝廷通缉的丧家之犬，他来这儿不过是虚张声势，想要回那个人质罢了。人质？喂，小子，你那个主子带人来救你了，你说我是该把你煮了祭旗，还是把你挂在城头上当挡箭牌？我要是你，现在就会打开城门，跪在地上，准备好烤全羊和美酒。大胆，死到临头还敢嘴硬！我有沙漠天险，有坚固的城墙，还有大晋的支持，他2万流民能奈我何？流民，你知道我这几天在想什么吗？什么？我在算账，算你们楼兰城能值多少钱。因为我那位老师，他从不做亏本的买卖，他既然带了2万人来，那就说明他要从你这儿拿走的东西至少值2万人的出场费。而你现在的选择不是杀不杀我，而是你想怎么死，是被炸成碎片，还是被那2万个流民撕成碎片？你来人，把他给我吊起来，挂到城门上去，我倒要看看那个江鼎敢不敢动真的。参军，那是毕勒格，这帮畜生把他吊在风口上，这是要晒死他。别急，把这个射进城墙上的柱子。啊，这是啥？战书？这是账单。欺人太甚！欺人太甚！他以为他是谁？
大前皇帝吗？传令，死守，给我死守！我就不信他们能飞进来。我在城墙外一直等到日落西山，可那城门依然没有动静。无奈，我只能叫公叔爷推来真理大炮，调试好角度后，实炮形成10道抛物线，绕开城墙，直接砸到了城墙后。霎时间，响起了无数楼兰士兵的哀嚎，而阿卜杜在城墙上已然吓瘫在地。国王陛下，我说了，你必败无疑。这是什么妖法？那个江鼎，他是魔鬼吗？大王，别听他废话，趁现在混乱，杀了这小子。只要他死了，江鼎就没有理由。蠢货，你想害死我吗？没看见城外那2万个疯子正等着借口屠城吗？王子，不，爷爷，小祖宗，求求你，快跟那位黑阎罗说说，别打了，我给钱，那张账单上的钱我全给，双倍给。站起来，把城门打开，备好酒席。还有，去把你们库房里最好的波斯地毯铺上，我老师不喜欢走脏路。厚重的城门缓缓打开，没有厮杀，没有抵抗。紧接着，我便看到阿卜杜带着文武百官跑出来，手里捧着那张被他撕碎了又粘起来的账单，还有库房的钥匙，慌忙跪倒在我面前。罪臣阿卜杜恭迎上邦天君。哟，国王陛下，您这礼行的有点大啊，早这么客气多好，非要我放炮，你知道炮弹多贵吗？罪臣该死，罪臣眼瞎。瞎子，带人去库房，把硝石、硫磺还有那些金银细软都给我装车，记住，给国王陛下留点过日子的钱，别让人家饿死。还有，以后这座城由我们接管城防，怕吗？刚开始怕，后来想明白了。我知道，您不会做亏本的买卖，我是您手里的一张牌，您舍不得炸死我。聪明，既然没死，那就别闲着了。这老小子刚才想杀你吧？现在怎么处置？交给你了。这是我交给毕勒格的第3课育人。此时我明显感觉他十分纠结，如若杀了他，固然很解气，但杀了他，楼兰就会乱，北凉还要分兵来管理这个烂摊子，实在不划算。毕勒格思索一阵，最后还是决定拿出短刀，架在了阿卜杜脖子上。阿卜杜，我不杀你，你依然是国王。谢王子，谢殿下。但是从今天起，楼兰不再是大晋的附属，而是北凉的特区。你要把所有的消失矿都交出来，你要帮我们修一条直通虎头城的商道，你要让你的子民去买北凉的货物，作为交换，北凉会保护你。谁敢动你，就是动北凉的钱袋子，不管是大晋还是大钱，都得问问我们的真理，答不答应？狼崽子，你出师了！这笔买卖做得漂亮，传令全军休整1夜，明天一早带着咱们的战利品回家。当晚，楼兰城的王宫里举办了一场盛大的庆功宴，2万名北凉新兵吃到了这辈子最好吃的手抓羊肉，喝到了最烈的葡萄酒，他们体会到了胜利者的感觉，对我也更加臣服。但宴会进行到一半，一只信鸽忽然飞到我面前，我取下信鸽上的信筒，才知道这是李牧之发来的加急文书。宇文成都前锋已至黑水河，大军压境速归。参军，你在看什么呢？哦，没什么，继续吃。说吧，怎么回事？夫人，这小子欺负人，他吃了我的豆腐脑不给钱，还说他是黑龙营的英雄，吃我的是给我面子，还把我的摊子给掀了。放屁！老子是没钱吗？老子给的是公票。这老小子说公票是废纸，非要现银，老子一气之下才动的手。再说了，老子在前线拼命，回来吃口豆腐脑怎么了？二狗，黑龙营军规第17条是什么？不得扰民，不得强买强卖，违者杖责20，罚没当月军饷。那你背得挺熟啊。公票是咱们北凉的脸面，他拒收，那是他对咱们没信心。你可以报给市管会去查封他的铺子，去教育他。但你动手掀摊子，那就是流氓行径。咱们北凉是要争天下的，不是当土匪的。来人，二狗，杖责30，把他的名字挂在耻辱榜上，3天不许进食堂吃肉。至于你，北凉境内公票及银票，你拒收公票，罚款5两，但这5两银子
赔给二狗治伤，各打50大板，都服吗？服了，服了。夫人，门外又有人敲鼓。今天都第几个了？让他们进来吧。咦，有这么多人生病吗？神医，我家闺女最近老是想吐，是不是有了？大娘，您闺女那是吃撑了，回去少吃点肉就行。不过我看您闺女这面相，那是旺夫啊。咱们黑龙营有个叫铁柱的百夫长，单身人老实，每个月饷银5两，您要不要考虑考虑？真的5两，借，必须借。黄神医，你这是治病呢，还是拉皮条呢？夫人，这您就不懂了，这叫综合治理。咱们这虎头城现在光棍太多了，那帮黑龙营的小子手里有了钱没处花，荷尔蒙精力没处发泄，容易惹事儿，像二狗那样。而这些流民家里呢，穷得叮当响，就想找个靠山，这不正好配对吗？正好今儿个是初一，咱们搞了个相亲大会，夫人要去指导指导工作吗？都愣着干啥？上啊，郎九！你平时杀人不眨眼，怎么现在连句话都不敢说？那个，俺叫郎九，俺杀人很快的，真的，一刀毙命不疼。俺杀人很快的，真的，一刀毙命不疼。跟姑娘说话，要说你会疼人，不是说你会杀人。妹子别怕，他虽然看着凶，但他每月的饷银都存着没动，还在城里分了一套砖瓦房，这银簪子是他攒了3个月才买的。俺会做饭，也会缝补衣裳。成了，我有媳妇儿了。我也有房，我有猪2头。这才是根，有了家，有了老婆孩子热坑头，这帮野狗就会变成看家护院的忠犬。当大晋的军队再打过来的时候，他们会因为想守护这来之不易的小日子，他们会自发的把敌人的脑袋拧下来。这是走错地儿了，瞎子，咱们是不是走到桃花源了？参军，您可算回来了。这是咋回事儿？没咋回事儿，就是给你这帮只会杀人的兄弟找了个家。听着赵乐的话语，我顿时明白一切。今晚虎头城的灯火比天上的星星还要亮，但这温馨的灯火之下，我却知道宇文成都的大军已经到了黑水河对岸。明天或者是后天，这片刚刚建立起来的乐土就要迎来它最残酷的考验。这次西征带回来的硝石共计5万斤，折银3万两，硫磺2000斤，折银500两，黄金2000两，白银1万两。嫂子，这是饭桌，不是账房，这肉都要凉了，咱能不能先吃饭？急什么？账不对。你从楼兰王宫里搜刮的东西应该不止这些吧？我记得清单上还有1箱子西域宝石，哪儿去了？那个，可能路上颠簸掉了吧？掉了？那我怎么听瞎子说你把那1箱子宝石私下里分给了那2万个新兵当奖金了？那不是为了鼓舞士气吗？那帮小子第一次出远门，不给点甜头，下次谁还跟我去拼命？那你也不能不入账啊！下不为例。得嘞，听嫂子的，吃肉吃肉。多吃点菜，在沙漠里没吃过绿叶子吧？谢谢将军。别叫将军，在家里叫大伯，叫他大娘叫我叔。为什么？什么为什么？你现在是我徒弟，一日为师，终身为父，懂不懂？虽然我不想当你爹，但辈分不能乱，赶紧叫人。今天的灯光好暖，红烧肉也很香。这里比那只有勾心斗角的金战王庭好多了。大伯、大娘、叔，哎，这就对了嘛，以后就是一家人了。
既然是一家人，那你那份工钱我就不给你发了啊，反正你也花不着，我帮你存着娶媳妇儿。我就知道你又想贪我的钱，大娘，你看他。好了好了，钱我单独记账，你叔动不了。放心吧，等你娶媳妇儿的时候，大娘给你把咱们北凉最漂亮的姑娘挑一个。江鼎、宇文成都的大军已经在黑水河对岸扎营了。我知道。怕吗？怕个球！将军，等这顿饭吃完了，我再给你说说我的计策。将军，听我的，在这儿，就在这儿埋上500斤炸药，等大晋的前锋一路投，保证炸得他们亲妈都不认识。讲完了吗？讲完了。怎么样？这计划是不是很完美？这叫半渡而击。是很毒，也很狠，但是没用。没用，将军，您别瞧不起火药啊，那威力您是见过的。我不是瞧不起火药，我是太了解宇文成都了。宇文成都是大晋名将，不是莽夫。上次在黑风口吃了你地雷的亏，在碎叶城又吃了你火炮的亏，你觉得他这次还会像傻子一样一头撞进这种明显适合埋伏的浅滩吗？那他走哪儿？总不能飞过来吧？他会走这儿。落凤坡那地方地势高，水流急，不适合架浮桥啊。正因为不适合，所以才安全。宇文成都在赌我们会在浅滩设伏，赌我们会把所有的重火力都集中在好走的地方，所以他会反其道而行之。他会利用今晚的大雨，在落凤坡强行架桥。一旦占据了高地，他的重弩就能居高临下，压制我们的火炮阵地。到时候，他的50万大军就能如洪水般倾泻而下。如果真如李牧之所说，那我在浅滩埋的那些炸药就成了摆设，而北凉的侧翼将完全暴露在敌人的屠刀下。那咱们赶紧把炸药挖出来，移到落凤坡去。来不及了，江鼎，你太依赖那些奇技淫巧了。火药也好，陷阱也罢，那是术，但打仗讲究的是势。既然他想走高地，我就让他走。传令，前军变后军，后军变前军，黑龙营不动，作为预备队，让步兵营扔掉所有的重盾，只带横刀和短矛，立刻出发，前往落凤坡下方的芦苇荡埋伏。记住，是埋伏，不是阻击。没有我的将领，就算敌人的刀架在脖子上，也不许动，不许出声。我要放他们进来，放满5000人，再关门。将军为什么不让我们阻拦大晋的军队过河？难道要打肉搏战？可是这种肉搏战，北凉的新兵怎么可打得过窦大晋的精锐？将军，还不打吗？再不打，他们就站稳脚跟了。不急，等他们的事断了。我十分不理解李牧之这种送死的战术，但又只能在原地等。又过了1炷香的时间，大晋的先头部队已经全部登上了高地，后续的大部队也在渡河。可就在这时，河水因为暴雨突然暴涨，让大晋的后续部队出现了一瞬间的脱节。就是现在！起！随着指令传达，河岸边的草丛中忽然站起几百名弓箭手，一时间无数箭雨落下，但目标却不是那已经上岸的大晋士兵，而是正在渡河的船只。快干掉这些弓手！怎么回事？哪里来的伏兵？不要乱！接阵！接！左转，顿起，刺！
前军变后军，后军变前军，这原来是这个意思。这还是那个只会说皇命难违的李牧之吗？这还是那个需要我用火炮和诡计来保护的大哥吗？看懂了吗？这叫什么战术？这不叫战术。这叫什么战术？这不叫战术，这叫节奏。我不能否认，你的火炮固然有用，但那只是工具。若是你手上没有那些工具呢？真正的对决是要在规则之内，用对手最擅长的方式击败对手。宇文成都想用奇袭，我就断他的奇袭；他想抢高地，我就让他抢，然后在他最得意的时候，把他埋在这儿，这就叫战争。将军，这回我是真服了，以后打仗这事儿您指哪我打哪，绝不废话。少贫嘴，打扫战场吧。这一仗只是个见面礼，宇文成都吃了亏，下次再来就是真正的决战了。到时候我需要你的真理，你也需要我的节奏，咱们兄弟联手，才能把这头大晋的恶龙彻底按死在黑水河里。大帅，落凤坡5千前锋全军覆没，李牧之内司早有埋伏。知道了。大帅，那我们下去。这次吃了这么大的亏，大帅为什么没有生气？反而好像全在他的意料之中。5000人换一座城的命脉，值了。李牧之，你以为你赢了？从你选择落凤坡的那一刻起，我的死士就已经进了虎头城。那个帮你管钱袋子的女人，哼！我要让你知道，赢了仗，输了家，是什么滋味。大哥，正前方隔着3条街，那栋灯火通明的房子就是总账房。等下按计划行事。老人家，您这是干嘛？这么好吃的馄饨，你们为啥不吃啊？吃不惯吗？还是因为怕这汤里有毒？老人家，俺们是刚下工，累过头了，吃不下，这就走，这就走。你说啊，这一手的茧子长得可真奇怪啊！咱们苦力茧子长在掌心和指根，可您这茧子怎么长在虎口和食指内侧呢？倒像是握刀的。老东西，眼力不错，但下辈子投胎，记得少管闲事。我的眼睛，老匹夫！抓贼呀！有大晋的奸细要烧咱们的粮仓，要偷咱们的工票本子啊！什么？烧粮仓？大晋的狗贼敢动老子的饭碗！弄死他们！大哥，这杀出去！
这孙子劲儿大，一起上啊！松口，快松口！靠，宇文成都是真阴啊！这种招数都使得出来，还好。这是谁干的？还能有谁？是民心干的。民心？疼吗？不疼，参军，只要咱们的粮仓没事，我这条命没了的都没事。乡亲们，受惊了。江鼎在这里谢过大家，今晚所有动手的，每人赏银1两。那个卖肉的大哥赏10两，治伤的钱，将军府全包。你赢了，但大晋50万大军迟早会踏平这里。踏平？50万大军又如何？你看看他们。你觉得宇文成都就算来了，他能杀得光这满城的人心吗？来人，把他们放下来！别弄死了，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在北凉惹了官府或许还能活，但惹了老百姓，那就是找死。报，大帅，回来了，营卫3人回来了。得手了？不是。这谁干的？是李牧之亲自出的手，还是那个哑巴巨汉？大帅，不是李牧之，也不是军队。那是谁？能把你们3人伤成这样？能把你们3人伤成这样？他们武功该有多高？是卖肉的，卖馄饨的，还有狗。你在胡说什么？你中了迷药，还是疯了？一群手无寸铁的百姓，能把你们打成这样？大帅，是真的。我们开始就被一个老头暗算了，换做以前，我们能跑掉，但没想到那些人不怕死啊！那个卖面的拿热汤泼我，那个小孩拿擀面杖打我，他们就像疯狗一样，根本不在乎自己的命。他们说，谁敢动他们的饭碗，他们就跟谁同归于尽。我从不怕李牧之的刀，也不怕江鼎的炮，因为那是军队。是看得见摸得着的敌人，可是百姓不怕死，这是为什么？江鼎，你到底给这群人灌了什么迷魂汤？你是怎么做到的？让一群流民变成了比死士还可怕的疯子。大帅，现在怎么办？要不要再派人去？害人没用了，暗算、离间、收买这些招数对现在的北凉已经没用了，因为那里已经是一个铁桶，一个上下同欲的怪物。要想赢，就只能用绝对的力量把它彻底砸碎。传令，明日辰时渡河，全军压上，不留预备队，不计伤亡。神机营把所有的投石机都推到河边，
给我日夜不停的轰！告诉将士们，不要把北凉人当百姓，在那个城里，连3岁的小孩都是敌人。咱们要屠城。天上下着暴雨，可百姓却全都拆了自家房顶的砖瓦，并用锤子全部敲碎，扔进了我早已烧好的熟石灰中。再加水搅拌均匀，就这样毫不起眼的砖瓦与石灰，竟变成了古代的第一桶水。当敌军带着500架重型投石车来攻城的时候，我就知道只有用水泥才能守住城墙，但因为材料紧缺，只能让百姓拆了自家的砖瓦。江鼎，宇文成都这次可是带了500架重型回回炮，万一你的水泥不行，将军放心吧，这水泥凝固后比石头还硬，除非他能把虎头城连根拔起，否则这墙塌不了。江鼎，昨天刚下大雨，就算你埋了炸药也炸不响了，看你这次怎么挡我！传令神机营，500架回回炮填弹，目标东面城墙，砸到他塌为止。哈哈哈哈哈！什么北凉铁桶，在绝对的力量面前都是豆腐渣。传令，步兵方阵压上，那个缺口就是咱们进城的路。真他娘的劲儿大！工匠们，上火了！木板立住，碎石填缝，水泥麻袋，铁筋，再水泥，再麻袋。这是什么鬼东西？这是什么鬼东西？不管了，冲过去，踩也能踩平他。弓弩手，放！那是什么东西？城墙怎么可能在1刻钟内修好？而且修的比原来还难缠。大帅，还攻吗？攻个屁！没看见人都死光了吗？凄厉的收兵锣声响起，大晋的第一次总攻只丢下了3000具尸体，却连城墙的边都没摸到。看着如潮水般退去的敌军，城头上的民兵和工匠们爆发出了震天的欢呼。可我却不禁担忧起来，这老小子以他的性格，绝对不会善罢甘休。我也觉得他是大晋军神，带着50万人来，如果灰溜溜的回去，他怎么跟大晋皇帝交代？所以他还会攻，而且下一次他会更加拼命。来了再说。不过现在得多造点水泥，再把乡亲们的房顶修建好。可是为了造水泥，咱们已经没多少钱了。放心吧，咱们的财神爷过几天就会闻着味儿过来的。果然不出我所料，在几天后，大楚的逍遥王就收到了消息，赶忙带着车队过来北凉，打算买我水泥的方子。如果我愿意，就能收到100万两，完全可以弥补这次的战损。但我还没开口，毕勒格这小崽子先替我做出了决定。不能卖方子，参军，你给我出来一下！有长进啊，小狼崽子，为什么不能卖？这可是北凉的保命符，卖了以后我们靠什么吃饭？那你说，这生意该怎么做？方子卖了1次就没钱了，咱们得卖成品。哦，怎么卖？咱们把这种神粉装袋按斤卖给大楚，他们想修路想修房就得一直找咱们买，这叫细水长流。而且咱们还可以派技术指导去，只教他们怎么用，不教他们怎么造，这样咱们不仅能卖粉，还能收技术服务费。好小子，
学得这么快，连我的笑容都学去了。王爷，他说的意思也是我的意思，方子不卖，但北凉牌水泥我们可以无限量供应，一袋100斤，售价5两银子。5两？那是泥巴呀，你当是白面啊？这可比白面有用。你想想，大厨每年发洪水，修堤坝要花多少钱？要是用了这玩意儿，堤坝还会塌吗？跟那些损失比起来，5两银子一袋，那是白菜价。好，5两就5两，但这第一批货我要1万袋，而且要快。我心情大好，有了这笔水泥的订单，加上那些战利品，北凉的财政危机算是暂时解除了。可就在这时，一名浑身是血的斥候忽然冲到我面前。参军，出大事了！怎么了？宇文成都又打过来了？不是宇文成都，是蛮子。晋赵王庭内乱了，老韩王死了。大皇子阿史那忽必发动政变，杀了所有的兄弟，自立为韩。现在他正集结30万大军，号称要南下踏平北凉，抢回毕勒哥王子。韩死了，忽必杀了所有人。狼崽子，冷静点。我冷静不了，那是我的家，那是我的族人，我要回去，我要了他，我要了他。想回去人，就凭你！你现在回去除了送死还能干什么？那我也要回去！你连我一巴掌都挡不住，你还想报仇？再说了，忽必有30万大军，你有吗？我没有。你没有，但我有。北凉就是你的刀，但这把刀不是白借的。想借这把刀，你得先证明你值得我们为你去流血，证明你不再是个只知道哭的狼崽子，而是一头能咬死新王的狼王。怎么了？笔太重，拿不动。我想写，但我不知道该写什么。我想拿刀，我想去报仇。写这些破字有什么用？忽必杀了傅寒，他手里有30万铁骑，我写几封信就能把他骂死吗？骂人是泼妇干的事，狼王不骂人，狼王只吃人。30万铁骑，听起来很吓人，但你知道这30万人是怎么凑起来的吗？忽必是篡位，名不正言不顺，他手下的那些部落首领真的服他吗？那些被强征来的牧民真的想在春天这个牛羊产崽的关键季节跑来这儿送死吗？他们不服，他们也不想，而这就是他的死穴。狼崽子，我教过你，打仗攻城为下，攻心为上。我要你写的不是骂人的话，是谣言。谣言？对，我要你写，忽必之所以杀父弑兄，是因为他中了长生天的诅咒，是因为他把灵魂卖给了大晋的恶鬼。我要你写，凡是跟着忽必南下的部落，家里的牛羊都会生出双头怪胎，草原会干枯，井水会变红。你还要以金帐正统继承人的身份许诺所有部落首领，只要他们不追随忽必，等将来你回去了，免他们3年税赋，还把鞑靼牧场分给他们。这他们会信吗？信不信不重要，重要的是这颗怀疑的种子一旦种下去，就会发芽。当他们在战场上遇到挫折，当他们吃不饱饭，当他们想家的时候，这颗种子就会变成要忽必命的毒草。这就是舆论战。我懂了，我不骂他，我要孤立他。又是一天过去，在北凉公方的印刷厂，成千上万张印着蛮文的传单像雪花一样飞了出来，这全是毕勒格写的。我令瞎子把这些传单散布到草原的每一个角落，之后便让众将士集合，打算做战前演讲。可这一次演讲的对象不是我，也不是李牧之，而是兄弟们，我是阿史那毕列格，也就是你们口中的狼崽子。我没家了，我的家被毁了，我的族人被骗了，现在那个害了我全族的仇敌带着30万人要来除掉我，
也要来抢你们的粮食，回你们的营帐。告诉我，你们答应吗？不答应。江参军教过我，狼行千里吃肉，狗行千里吃屎。咱们北凉人是狼，这一仗我碧乐阁愿为先锋，我要用忽比的给咱们北凉当酒碗。这小子成了，那股子很劲，有点像年轻时候的我，但这股子阴劲简直跟你一模一样。这叫青出于蓝。将军，忽必的大军还有3天到，咱们得给他准备一份见面礼。什么礼？我看了这天，近期不会下雨，我要把地雷埋在这方圆10里，变成一步一乍的死亡禁区。大帅，金赵王庭的30万大军到了。那个江鼎在城外那片地里埋了不知道多少火药，本帅一直没动，就是在等这个冤大头来帮咱们趟雷。传令下去，全军备战，但不要动，等蛮子把雷踩光了，等他们杀得难解难分，咱们再压上去一锅端了。参军全都埋好了，这片地的火药够炸平一座山的。参军，蛮子动了，但他们没有派骑兵冲锋，他们驱赶了几千名百姓走在前面。城外每3步就埋着一坛火药，可当敌军踏入了我的雷区，我却迟迟不敢点燃引线。走，都给我走！畜生！这些人大部分都是从北凉这儿抓走的。如果引爆炸药，固然能废了这些骑兵，可北凉的民心也会崩塌。但如果不引爆，蛮子就会跟在百姓身后，安全通过雷区，直抵城下。哈哈哈哈哈哈！狠，这个够狠。不过本帅喜欢。江鼎啊，江鼎，你不是号称爱民如子吗？呵呵，你不是给流民发白面吗？现在本帅倒要看看，你是诈还是不诈。这一局你输定了。老师炸吧，再不炸就来不及了，后面还有30万骑兵啊！不能炸。可是不炸怎么办？我要救人。瞎子，拿套铠甲过来，再把黑龙营和那2万新兵叫上，咱们出城。不行啊，参军，斥候来报，门外不只有蛮子这一支军队，大晋还在那边看着呢。咱们要是出城野战，宇文成都偷袭咱们后背咋办？他不敢。咱们这片地里埋了1万颗雷，我不引爆，他宇文成都敢进来吗？只能赌一把了。他没炸，还出来了。大帅，他们出来了，这是机会啊！咱们是不是？慢着，不对劲，太不对劲了！这么点人，他怎么敢出来？难道这是个诱饵？他是想引诱我冲进去，然后连我带蛮子一起炸上天。江鼎这人太阴了，这种同归于尽的事，这疯子绝对干得出来。传令全军，按兵不动，先让蛮子上前试探虚实，看看这地底下到底藏着什么鬼。瞎子带着百姓往安全通道撤。参军，百姓可以撤，但我们撤不下去呀！完了，这次怕是要把自己玩进去了。李牧之终于出来了，他一马当先，手里提着那把标志性的墨刀，率领3000精锐拦截住了6亿蛮族骑兵。江鼎，退后！
下来交给我。这老李总算认得出来了。 3000人想挡住我们30万草原勇士，3000人想挡住我们30万草原勇士，杀了他，拿他的头去祭旗！随着蛮族万夫长被斩，躲在最后面的忽必终于慌了。他没空再管我的队伍，而是把大部分骑兵调去攻打李牧之的小队。但这一调动，也让城墙上的公叔也发现了他。石门真理大炮被推了出来，同时对准了忽必所在的位置。给老夫瞄准了，能不能把这30万大军吓回去，就看这几炮了。不想让他死的，都给老子滚！这就是李牧之的实力。我之前一直以为北凉靠的是江鼎的诡计，现在才明白，江鼎是遁世刺，而李牧之才是那把能一锤定音的重锤。大帅，蛮子败了，咱们那片地雷阵没炸，说明江鼎还留着后手。现在李牧之之势正盛，我若是压上去，就算能赢，也是惨胜。撤，退兵30里，回营。将军，你这伤，快叫老黄过来看看。我没事，但你知不知道刚才有多危险？你是军师，是北凉的脑子，谁让你带着人去冲阵的？还为了几个百姓去趟雷？你要是死了，这北凉怎么办？这10万流民怎么办？我怎么跟？将军，我这不是赌您肯定会来救我吗？再说了，我要是不冲，那几千百姓就真死了，咱们北凉的招牌还要不要了？下次这种送命的活儿交给我，我是武夫，皮糙肉厚，死不了。你是读书人，得留着脑子算计天下，记住了吗？记住了，大哥。北凉大胜！北凉大胜！将军万岁！呼喊声响彻云霄。在这一刻，李牧之不再是镇北将军，他是北凉的王，是30万蛮族的噩梦，是大晋军神都不敢正眼相看的军神李牧之。江鼎、李牧之，有种杀了本汗！你们这群卑鄙的男人，不敢堂堂正正对决，只会用妖术、用陷阱。忽必啊，你也算是一代枭雄，怎么脑子就这么不转弯呢？输了就是输了，哪有什么妖术不妖术的？再说了，我把你关在这儿，好吃好喝的供着，怎么就卑鄙了？你让毕勒格那个小畜生来见我，我要亲手掐死他！想见他？狼崽子，进来吧，你哥想你了。小畜生，你还敢来？你勾结外人，你背叛了长生天，你就是条狗！吃吧，吃饱了才有力气上路。上路？你要除掉我？上路？你要杀我？我不杀你，还会把你带回草原。什么？我会把你绑在马后，拖着你遍每一个部落，让所有的族长看看那个号称草原雄鹰的忽必烈现在是个什么德行！你要羞辱我！你要毁了黄金家族的荣耀！荣耀？弑父杀兄，你还有脸谈荣耀？老师，我们走吧，这里太臭了。
老师，我能不能再留几天？我想把《孙子兵法》看完。看个屁！兵法是死的，人是活的，这玩意儿比兵法管用。哦，这是啥？这是北凉贸易清单，这上面记着北凉每年需要多少羊毛、多少牛皮、多少矿石，也记着我们能给你提供多少盐、多少茶、多少铁锅。回去以后别光顾着杀人立威，照着这个清单，让你的族人去干活、去生产。狼崽子，记住了，用刀剑征服的土地迟早会叛变，但用利益捆绑的人心永远也解不开。把这笔账算明白了，你就是真正的草原之主。大伯、大娘，保重！瞎子叔，咱们走。这孩子这一去，怕是又要见不少血了。那是他的命，也是草原的命。行了行了，都别在那伤感了，搞得跟生离死别似的。我知道毕勒格这一走，必将统领草原所有的蛮族部落，成为那边的王，但我却一点也不担心。只要蛮族意识到给我剪羊毛所带来的收益远比打仗来得多，来得快，那他们永远都不会与北凉作对。这也是我培养毕勒格的目的。而现在，我准备培养出无数的毕勒格，让他们替我管理北凉的未来。安静，都给我安静！老师，我们学这些根本没用。我爹说了，他说你是只会读书的老酸儒。你爹是谁？我爹是黑龙营的百夫长。要不还是把他们送去军营吧。我看这帮小子骨骼惊奇，是个当兵的料。读书是不是太难为他们了？不行，将军，咱们北凉不能全是杀财，咱们需要会算账的、会画图的、会治病的、会造炮的。这帮孩子是咱们的火种，今天要是管不住他们，明天他们就能把虎头城给拆了。闭嘴！从今天起，我是你们的校长。在我的地盘只有3条规矩：第一，听话有肉吃；第二，不听话没饭吃；第三，你们要是不遵守前2条规矩，我就把他送去给老黄当试药童子。听说老黄最近新研制了一种泻药，吃了能拉3天3夜，拉到脱肛。好了，今天第一课不学3字经，也不学千字文，咱们学数学。数学？这叫阿拉伯数字，哦不，这叫北凉数字。学会了这个，你们以后算账比算盘还快。我在讲台上讲的唾沫横飞，却忽然听见一声咆哮。只见一个穿着破旧如山、留着山羊胡的老头，气得胡子乱颤。我一眼就认出了他，他叫孔乙己，刘明里唯一的一个老秀才，因为读过圣贤书，一直自视甚高。江大人，教化乃是国之根本，岂能如此儿戏？不教圣人微言大义，不教礼义廉耻，却教这些奇形怪状的鬼画图，这是在误人子弟，这是在毁大钱的根基呀！哦，那你告诉我，什么是根基？当然是仁义礼智信，是君君臣臣父父子子。能吃吗？什么？我说你的仁义礼智信能当饭吃吗？能挡住大晋的铁浮屠吗？能让这帮孩子冬天不挨冻吗？等蛮子打过来了，他们能用子曰把蛮子骂死吗？但我教他们算术，教他们格物，教他们化学，他们就能造出大炮，造出水泥，造出让蛮子不敢南下的武器，这才是经世致用。你这是歪理邪说，是有辱斯文。圣人云个屁！孔夫子，既然你不服，咱们比比。比什么？就比算术。假设一支运粮队有50辆大车，每车装粮20石，从大楚运到北凉，路程1000里，每走10里，每车消耗粮食1升。请问运到北凉还剩多少粮食？50乘20乃1000担，1000里10里1号，还剩950担。错啊，老师，我算了2遍，就是950担啊。你算的是死数，还有损耗呢。路不好走，粮食会不会漏？下雨会不会没变？还有押运的士兵要不要吃饭？你算出个950石，那是给神仙看的账。这就是北凉的学问。这就是北凉的学问，实事求是，算无一策。孔夫子，你要是真想教书，我欢迎，但别教那些虚头巴脑的八股文，给我教他们识字。至于做人的道理，有我们将军在，有着满城的烈士在，这帮孩子长不歪。江参军大才，老朽受教了。从今日起，老朽愿为北凉学院一看门人，就在门外站着。您讲课，老朽在窗外听；您下课，老朽替您守着这门，不打扰，不添乱。
您看这样行吗？其实我并不想理会孔老头，之所以和他争辩，是因为我想借这一事引出一位住在京城的大儒，当世文坛领袖张载。不出我所料，随着我的北凉数字传播，越来越多的人让自家小孩来到北凉小学读书。这下张载终于坐不住了。江鼎，有人找你，是京城来的，而且是魏大儒，叫张载。他说他是为了你那个歪理邪说来的，要来跟您辩经。辩经？跟我？我也觉得不妥，要不咱们不见他。我得去。大哥，北凉要想立国，光有刀和钱不行，还得有道。而他，就是能让天下读书人闭嘴，让百姓死心塌地的道。江鼎，你这是在教书吗？你这是在教唆杀人！这些是孩子，是白纸。你不教他们圣人训诫，不教他们仁义礼智，却教他们怎么算计人命，怎么把杀戮当成生意。你这是要把北凉变成修罗场吗？张先生，您终于来了。哼，我再不来，这些孩子就都毁了。您是大儒，是圣人，那我请教您，这修罗场是我江鼎造的吗？这天下蛮子杀人，大晋杀人，甚至大钱的官兵为了冒功也杀良民。这满世界的修罗场，有哪一个是读《论语》、读梅的？强词夺理，圣人教化只在人心。若人人只知利害而不知由于道义，那人与野兽何异？你今日教他们杀人赚钱，明日他们若是为了更多的钱杀你，你待如何？那就让他们杀。狗生，把衣服解开。狗生，把衣服解开。张先生，您看清楚了，这道疤是3个月前这孩子在逃难路上被野狗咬的。那时候他在雪地里爬，他在死人堆里跟狗抢那半个发霉麻利的馒头。那时候您的仁者不雅爱在哪？您的恻隐之心能让他吃饱吗？我教他杀人，是为了让他下次不用再被狗咬，是为了让他能护住他手里的馒头。在北凉，活着就是最大的道理。没有命，你的仁义礼智信就是个屁。可是江参军，人活一口气，若是只为了活着，若是孩子只知杀戮和算计，若是教出无父无君、唯利是图的虎狼，这天下还有救吗？救！张先生，我这身伤有一半是蛮子砍的，有一半是为了给百姓抢粮食被大钱的官兵射的。在您眼里，我是禽兽吗？为了让这10万流民活下来，我们抢过大晋，骗过大楚，甚至威胁过朝廷。我们确实不讲规矩，不讲道义。那是因为北凉太穷了，穷的只剩下命了。先生，您是圣人，您可以饿死是小，失节是大，但这帮孩子，他们只是想活着，想有尊严的活，这有错吗？张载沉默了，他看着那些孩子，那些孩子也在看着他，那眼神里没有对圣人的崇拜，只有一种带着点畏惧的打量，就像是在看一个不懂人间疾苦的怪物。那一刻，张载心里的那座象牙塔裂开了一道缝。或许你是对的，活下去才有资格谈教化。但是江参军，你只教了他们怎么变成狼，谁来教他们怎么变回人？既然你教不了，老夫来教。真香啊！严爱卿，你说这江鼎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回陛下，是个唯利是图的商贾，也是个无法无天的兵痞。不，都不是。依我看，他是在收买人心。有了钱，他去修学堂，去搞什么户籍。现在他又把张载这个天下读书人的领袖给弄过去了。有了钱，有了兵，还要有道统名分。他这是想在朕的眼皮子底下立国啊！陛下，那张载不能留，但他名望太高，朕不能杀他。杀了他也无用，反而成全了他的清明。传陈清进来，替朕给你老师写封信，就说朕想他了，请他回京当太子太傅。若他不回，江南张氏一族300口即刻流放岭南。岭南瘴气重，你说那些娇生惯养的读书人能活过这个冬天吗？参军，将军，出大事了！皇帝下旨封锁北凉，断绝一切商路。还有，朝廷征召张先生回宫任太子太傅，旨意是陈清大人亲自拟的。上面说，若张先生不回，便是从贼，不仅要剥夺功名，还要抄江南张家全族，流放岭南。先生，好狠的心呐！赵祯，你好歹也是一国之君，为了逼老夫回去，竟拿我全族300条性命做要挟，这是要逼死老夫啊！李将军，老夫回去。慢着，张先生，您读了一辈子书，就读出了个认命，那是我全族300条人命，你让老夫怎么办？怎么办？来人，把地老鼠叫过来。
参军，您找我。耗子，咱们天上人间赚了多少钱了？30万两。全拿出来，给我传令京城的暗桩，启动 S 级预案，告诉那些绿林好汉，告诉那些贪官污吏，告诉那些只要给钱什么都敢干的亡命徒，30万两银子不够就50万，100万！我买张家300条命。什么？你要做什么？劫、囚、撤。哼，皇帝不讲规矩，那咱们也不讲了。张先生，您就在这儿坐着，好好教您的书，育您的人。您家人的命，北纬背了，这笔买卖我江鼎接了。你值得吗？为了老夫一个糟老头子，花光家底，还要背上谋逆的大罪。值，钱没了可以再赚，但要是把您放走了，这天下读书人的脊梁骨就断了。可是，先生，别可是了。您不是教我们要人吗？这就是北凉的人，自己的人，就算是把天翻过来，也得护着。一个满身铜臭却义薄云天，一个杀伐果断却尊师重道。我这辈子的圣贤书，好像在这一刻读通了。好，既然你们敢拼命，老夫又何惜此身？这京城，老夫不回了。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今天这课，咱们讲讲什么是骨气。只要这4行字还在，咱们北凉就永远塌不了天。地老鼠再次出门前往京城，他第一时间去了宰相府，给严嵩递上10万两白银，让他不要管这件事。严嵩虽然是大钱的人，但这钱实在拿得太容易了，他也就默许了这件事。而剩下的20万两，则是给了负责押运张家300口人的刑部尚书。于是，在一个风雨交加的夜晚，囚车队伍在经过一处名为断魂崖的险道路段时，发生了意外。哎呀，不好了，山体滑坡了！哎呀，完了完了，全掉下去了！不好了，山体滑坡了！哎呀，完了完了，全掉下去了！这可咋整啊？300口人啊，尸骨无存啊！头儿，这雨太大了，咱们也下不去啊！那就报损吧，就说遭遇泥石流，全队覆没，咱们几个命大，侥幸逃脱。妈的，30万两啊！多谢恩公活命之恩。别，老夫人，您这是折煞我了。我就是个跑腿的，要谢您去了北凉，谢我家参军吧。参军，我先生，感谢的话不必说，你先把族人安顿好，随后来书房找我。全是人才啊，12个举人，3个进士，还有几10个秀才。剩下的虽然没功名，但也都会写会算，这配置放在大前任何一个州府，那都是顶配。不过张先生，您这帮徒子徒孙现在可还是花架子，让他们写文章行，让他们干活，怕是得脱层皮。你想怎么用？我想让他们当官。现在的北凉虽然有10万流民，但管理太混乱了，赵乐嫂子一个人也忙不过来，我需要有人去管户籍，去管税务，去管纠纷，让他们去矿山记账，去田间地头普法，去判谁家的鸡吃了谁家的米。这让他们去干这些琐事，这可是辱没了斯文。张先生，您不是说要为生民立命吗？不弯下腰去看看地里的泥，怎么知道生民的命在哪儿？而且从今天起，北凉的官员
不穿长衫，穿这个，告诉他们，谁能穿着这身衣服，在矿山或者田里干满3个月，还没被老百姓骂娘，我就让他当那个地方的镇长。哈哈哈哈哈！好一个弯下腰，参军，你这是要把这帮读书人的傲气给硬生生的磨平啊！北凉的路不需要傲气，只需要地气。好啊，这身衣服给老夫也做一套。3天后，虎头城街头多了一群穿蓝工装的读书人。起初他们还不太情愿做这些事，可在下矿第1天，矿工把自己省下的干粮塞给他们。田间记账，老乡把唯一的鸡蛋递过来。没人再提辱没斯文，他们忽然懂了，读书真正的意义，从来不是把自己读成高人一等的人，而是读成能帮老百姓多扛1袋粮，多算1笔账，多活1条命的人。而这正是我想要的。仗打完了，书教完了，人救回来了，后勤也管好了，可逼勒格那小子不在，真的好无聊啊！不知道他现在到草原了没？草原的春天，风像刀子一样割脸。黑山部落是王庭外围最大的一个部落，拥有5000空闲之士，但此时营地里一片死寂，牛羊兽的皮包骨头，牧民们的眼眶深陷，那是饿的。忽必带走了壮丁，带走了粮食，最后却输了个精光。现在这里只剩下老弱病残，等着在春寒中慢慢死去。首领，南边来了支车队，装的好像都是粮食。粮食？哪儿来的肥羊？不管了，抢！叫上所有人，哪怕是用牙咬，也要把粮食抢下来。那是大汗，忽必大汗。那是大汗，忽必大汗。眼力不错。你这个叛徒，你还敢回来？叛徒，巴特尔叔叔，几年不见，你的记性变差了。我才是老韩王亲封的继承人，而笼子里那个才是弑父杀兄的叛徒。放屁！你勾结男人，你是草原的耻辱！勇士们，杀了他，救出大汗，抢光他的粮食！找死！北凉黑龙营在此，谁想去见长生天，老子送他一程。你想干什么？你是来杀光我们的吗？杀光你们！杀光你们！谁给我养？巴特尔叔叔，我问你，你想活吗？什么？我问你，你想不想让你的族人吃饱饭？想不想让你的孩子这个冬天不被冻死？想。想就跪下，向我这个真正的韩王宣誓效忠。不跪，不跪。那是盐，茶是茶。我这一次带了100车东西，
只要你们听话，这都是你们的事。如果你们不听话，那我就把他们全烧了，然后让黑龙营把你们杀光，再去下一个部落做生意。别烧，别烧啊！殿下，我们服了，我们服了。黑山部落，巴特尔，拜见大汗。巴特尔叔叔，既然是一家人，那咱们就谈谈生意。生意？这是啥？这是你们的范围。从今天起，你们不用去南边抢劫了，也不用去打猎了，把你们所有的羊都赶过来，用这剪子把羊毛都给我剪下来。剪下来干啥？那玩意儿又臭又硬，只能扔了。听好了，我老实说，10斤羊毛换1斤精盐，20斤羊毛换1斤砖茶，100斤羊毛换1袋白面，有多少我收多少，绝不是这。当真？北凉江参军的信誉，你信不过。现货就在这儿，你捡多少，我就给你换多少。都愣着干啥？快去赶羊啊！把全部我的羊都赶过来，哪怕是刚生的小羊崽，只要有毛都给老子剪了。风吹过草原，剪羊毛的咔嚓声成了这片土地上最新的旋律。而那只曾经只会跟在我屁股后面的小狼崽，终于在他的领地上露出了属于他的獠牙。虽然这獠牙是用来剪羊毛的，在接下来几个月，因为有了蛮子的羊毛工业，北凉发生了一次翻天覆地的变化。因为生产的商品新奇，质量又出奇的好，一经发售就供不应求，甚至就连大钱的官员都在偷偷买北凉的商品。我也因此赚了许多钱，但这还不够。想要扳倒大钱，除了经济碾压，还需要文化诛心。这写的不就是李将军和您吗？张在说的没错，这小说里写的就是一个叫李大锤的将军，如何为了守护国门，在冰天雪地里跟蛮子拼命，而京城里的奸臣严老狗却为了私利断了他的粮草，逼得他只能带着百姓吃树皮。故事跌宕起伏，感人至深，尤其是写到李大锤为了救百姓，不惜背上骂名也要劫富济贫时，简直让人热血沸腾。太惨了，太悲壮了！参军你简直神了，比寒门动画还会写，我恨不得去书里把严老狗骂死。先生，这叫文化输出。刀枪杀人只能杀肉体，但文章杀人能诛心。这批书送进京城，比10万大军还管用。于是，无数本北凉雪被装进箱子，贴上茶叶的标签，运往南方。一场无声的硝烟已经在大钱的每一寸土地上悄然弥漫。这北凉怎能不亡啊？李大周太惨了，那个严老狗真不是东西，居然扣了前线的粮草，害得李将军只能吃皮带。要是姑以后当了皇帝，一定把严老狗的皮扒了，给李将军送1万吨，不，10万吨粮食。父皇，儿臣再读圣贤书。圣贤书？哼！西花九州州万家春，好一个万家春！这就是你读的圣贤书，反贼的传记，崇拜那个不忠不孝的李牧之。父皇，李将军不是反贼，书里写了，是他一直在守国门，是朝廷对不起他，是奸臣蒙蔽了父皇。李牧之、江鼎，老夫有意向你们示好，你们为何要写这种东西来毁我声誉？老夫虽是奸臣，但也是大钱的人。既然你们如此行事，那就别怪老夫了。逆子，逆子，那是小说，是编的，是江鼎那个流氓用来骗人的。你身为大钱储君，居然信这种市井流言！来人，把太子关进宗人府，没有朕的指令，谁也不许探视。
严爱卿，你说朕是不是真的老了？陛下正值春秋鼎盛。别说这些废话了，你看看这些东西，看看朕的后宫妃子们在用北凉的香皂洗澡，朕的朝堂大臣们在穿北的雪绒披风，朕的儿子在被窝里读北凉的反书。What the dog doing？ 朕自己，朕都觉得抱着这玩意儿舒服。江鼎啊江鼎，你这一手比李牧之的10万大军还要狠，你是要抽了朕的筋，扒了朕的皮，还要让朕的百姓、朕的儿子都觉得是你做的对。陛下，这书咱们可以禁，但这货咱们禁不住啊。为何？因为太好用了，就连老陈家里的那口子现在非北凉的香皂不用，说是用了皮肤滑。咱们要是真禁绝了，京城的权贵们怕是要造反。那依你之见该如何？陛下，江鼎之所以能这么嚣张，是因为他有钱。他的钱是从哪儿来的？是从咱们大晋和大钱赚去的。但他有个致命的弱点。什么？他没有铜。北凉产铁产煤，但唯独不产铜。他赚了再多的银子，想要在北凉内部不流通，想要给士兵发饷，还得靠咱们大钱的铜钱。如果咱们下旨废除北凉地区大钱铜钱的流通资格，并且严禁任何铜料流入北凉，甚至咱们可以铸造一批劣币，掺了铅的假钱大量涌入北凉，让他们的物价飞涨，让他们的老百姓手里的钱变成废铜烂铁。到时候不用咱们打，北凉自己就得乱。好，就这么办。传旨户部，即刻铸造劣币。朕要让江鼎那个奸商知道，玩钱，朕才是祖宗。赵祯和严嵩不知道的是，他们想到的这招，我早就想到了，而且想在了前面。不行，绝对不行！江鼎，你拿一张破纸画个圈，就说它值1两银子，这不就是骗人吗？这不就是明抢吗？你拿一张破纸画个圈就说它值1两银子，这不就是骗人吗？我也觉得有点悬。老百姓认的是真金白银，这纸片子万一湿了、破了，或者是大家不认，咱们的信誉可就崩了。先生将军，你们说的都对，但咱们北凉没有铜矿，用大钱的钱，脖子就被赵祯卡着。万一哪天他往咱们这儿灌假钱，或者不让咱们用铜钱，咱们的经济瞬间就得瘫痪。所以咱们必须有自己的钱。你们担心的那些事，百姓不认，湿了破了，信誉崩了，我都想过了。那你怎么解决？明天发军饷，全用这个北凉币。告诉士兵拿这个去供销社买东西，打9折。城门口设兑换点，任何时候1块钱纸币换1两真银子，有多少换多少。让他们换几次，他们就知道了。这纸比大钱掺了铅的铜钱硬多了。罢了罢了，老夫不说了。但是江参军，你要记住，这钱既然印了，就是承诺。若是有一天这张纸变成了废纸，那你欠下的就是这30万百姓的血汗，到时候不用大钱来打，老夫第一个带着学生造你的反。放心，只要北凉在，这钱就永远不会倒。您瞧好了，3天后自见分晓。哎，你们听说了吗？北凉现在不收铜钱了，非要用那种花花绿绿的纸片子结账。这江鼎是穷疯了吧？拿纸当钱，这玩意儿擦屁股都嫌硬。就是，咱们带来的可是真金白银，他要是敢不收，咱们立马掉头就走。看他北凉的货卖给谁。老师，大伯，黑龙营碧乐阁归队。好，壮了，也高了，像个狼王的样子了。货都带来了，带来了200万斤羊毛，10万张牛皮，还有5000匹战马。这是草原上18个部落，攒了一冬天的家底。鄙人是江南审计商号的，这批羊毛我全包了，我出黄金现换。老师，这批货怎么结？按规矩来，北凉地界只认北凉币。啊，江参军，您那纸片子，这小王爷能认吗？谁告诉你我不认？老师，算账吧。所有人都看向毕乐阁，认为这小子肯定傻了，因为在他们看来那种擦屁股纸都没有一点价值。但没想到在接下来拿到钱的毕乐阁带着200万元巨款，直接冲进了北凉供销社总社。
这个，还有这个，全要了。那个带镜子的大衣柜，给我来500个。那个暖水壶，要那种印着牡丹花的，来1万个。那几箱子纸币还没捂热乎，就又像流水一样回到了北凉的库房里，而换走的是北凉工坊里生产出来的海量工业品。这一进一出，羊毛留下了，工业品卖出去了，纸币转了一圈又回来了，形成了完美的经济内循环。所有商人看着这一幕，忽然就明白了，大钱的钱在这里就是废铜烂铁。要想跟北凉做生意，必须把手里的金银去换成那张花花绿绿的纸。换，给我换！我有1万两黄金，全给我换成北凉币。我要买羊毛，我要买玻璃，我也换。我有10万两银票。慢点吃，没人跟你抢。草原上是不是没啥好吃的？有肉，但是没味儿。我想死这一口红烧肉了。老师，这本书在草原上可火了。以前部落里的人只崇拜忽必，现在他们都崇拜李大锤，连那些小孩子打架都要喊一声为了北凉。我这次回来带了几个部落首领的儿子，他们吵着要来横渠书院读书，说是要学学怎么造神臂弩，怎么算账。哦，这是好事啊，来了都收。谢谢老师。不过还有一件事，最近草原上有点不太平。怎么？西边来了一群红头发绿眼睛的人，他们手里也有火器，而且他们好像在找什么东西。红头发，绿眼睛。历史的车轮是不是因为我的到来转得更快了？他们在哪儿？在黑水河上游，他们跟忽必的残部勾搭上了。我这次买这么多军火回去，就是准备干他们的。这帮红毛鬼想抢咱们的羊毛生意。好小子，有出息，你就替为师把他们的爪子剁了。要是打不过，回来摇人。你大伯的黑龙营随时准备去西边旅。这上面盖着户部的大印，是朝廷的钱，你敢拒收？刺史大人，您就别蒙我了。户部这半个月印了800万两这种票，现在京城里连买个烧饼都要2000文。您拿着废纸想买我这1仓的粮，做梦呢！你这是造反！来人，把这奸商抓起来，查封粮仓，强征！慢着，刺史大人，您要是强抢，我这粮仓里早就埋了火油，大不了一把火烧了。但如果您肯行个方便，这1万元北凉币就是您的。现在大钱的官票已经成了废纸，金银又被严格管控，只有这北凉币。就这样，因为大钱滥发劣币和官票，导致内部物价飞涨，百姓手中的钱瞬间变成了废纸。在这个大钱的领土上，大钱的货币却先死了，北凉的货币成了真正的王法，但也导致了那些没有北凉币的百姓，因为买不到粮食，他们就想北上前往北凉，但关卡全被大钱封了，导致几万流民堵在关口，饿殍遍野。开门啊！让我们过去，我们要去北凉找活路。官爷行行好，给口吃的吧。都给老子退后！谁敢靠近关墙30步，杀无赦！大人，那边有个孩子饿晕了。呸！晕了就埋了，少废话！一群刁民，饿死拉倒。黑龙营，北凉要攻关，快，狼烟备战！黑龙营，北凉要攻关，快，狼烟备战！全军备战！要打吗？那是打败了铁浮屠的黑龙营啊！怎么打？上面的大钱兄弟们听着，我是北凉江鼎，我今天不是来打仗的，我是来做善事的。听说冀州遭了灾，百姓吃不上饭，我这人心里软，看不得这个。这里有1万担粮食，有白面，还有肉。菩萨保佑，有粮食了！有粮食了！江鼎，你想干什么？这是大钱的地界，你这是收买人心，你这是造反，谋逆。赵将军，你也别装了，我知道你手下的兄弟们也饿着肚子呢。我现在给你们2个选择：第一，打开城门让我进去赈灾，这些粮食，百姓一半，你们守军一半；第二，我把这城门轰开，自己进去发粮。至于你是死是活，看运气。我数3声，3、2、
1。将军，对不住了。兄弟们，北凉给粮吃，咱们还守个屁呀！开门！饥饿战胜了忠诚，那扇阻挡了流民半个月的沉重关门，被大钱的士兵们自己推开了。1个时辰后，界碑关内几10口大锅架了起来，流民们和大钱的士兵都分到了米粥。在这一天，北凉终于控制了大钱北方最重要的屏障。参军，雨大了，回帐吧。嗯。大人，行行好，奴家3天没吃饭了，粥棚的粥发完了，求大人赏口吃的。慢着，3天没吃饭。吃吧。想吃？来，叫声主人就给你吃。我说实话。大人，说什么？我说，姑娘，你这戏演砸了。3天没吃饭的流民，看见吃的，眼神是绿的，手是抖的，动作是抢的。而你，太稳了。你的手虽然涂了黑灰，但虎口上有老茧，那是常年握剑磨出来的茧子，不是握锄头的。还有这么大的雨，这么臭的流民营，都盖不住你身上那股子若有若无的酥和香味儿。卑鄙！靠！火器、石灰粉，你这个卑鄙小人！老子是流氓，又不是大侠，跟你讲什么江湖规矩？没猜错的话，你是大钱排名第3的杀手，红蜘蛛是吧？严嵩那老狗还真看得起我。江鼎，你赢了，但严阁老不会放过你。我是第3，还有第1、第2。我该死，我不该离开您半步。行了，没事，皮外伤。这严嵩是真急眼了，冀州丢了，民心散了，他就开始玩这种下三滥的斩首行动。参军，要不我带人冲进京城，把严嵩那老狗……不急，杀了他，大钱就乱了。咱们现在还需要大钱这个壳子，替咱们挡住其他国家的视线。那这尸体挂出去，挂在咱们那面替天行道的大旗下，让大钱那边的探子都看清楚，这就是来北凉做客的下场。还有，告诉严嵩不要再试探我的底线，再有下次，我就不是站一个关口这么简单了。废物，都是废物！阁老息怒，这江鼎十分阴险，他随身带着石灰粉，袖子里还藏着火器，这种人不好杀呀。我当年还被他……老夫活了这么久，第一次遇见这种人。阁老，我有一事不明。这江鼎有钱有粮有兵，连张载那样的天下大儒都死心塌地跟着他。北凉那块地方被他搞得铁土一般，咱们为什么非要跟他过不去？派人去示个好，两家相安无事，甚至联手不好吗？苏文，你跟了老夫这么多年，这点道理都不懂。老夫不是叛臣，大钱再烂，那也是老夫的根。老夫的功名是大钱给的，老夫的权势是大钱给的。老夫这把老骨头去了北凉，江鼎能给我什么？一个前朝降臣的名号，还是李牧之手里那碗剩饭？罢了。传令下去，把派去北凉的刺客都撤回来吧。已经打草惊蛇了，再派去也是送死，反而长了他的威风。咱们得等等。等什么？等天时。马上就要入冬了，今年的冬天比往年都要冷。北凉虽然有了粮有了钱，但他们有几百万流民，我就不信他江鼎能让这几百万人都穿上棉袄，都活过这个寒冬。
只要冻死一批人，发生暴乱，不用咱们动手，北凉自己就会崩。江鼎，咱们冬至见。娘，我冷。江鼎呢？他不是说有办法吗？怎么这时候消失了？参军在洗煤厂呢，说是正在捏黑丸子。啊，黑丸子，这时候还有心情搓丸子？走，带老夫去看看。看好了，力度要均匀，孔要对齐。江鼎，外面都要冻死人了，你在这玩什么泥巴？柴火呢？木炭呢？先生，这方圆百里的树都让咱们砍光了，也不够烧一天的。至于木炭，那是贵族用的，几百万人怎么用得起？那也不能眼睁睁看着人冻死啊！谁说要冻死了？这玩意儿一块能烧2个时辰，无烟，火旺，便宜。最关键的是，来点火。这好东西呀！那就劳烦先生了，把这10万个炉子、500万块蜂窝煤，全部拉到难民营，亲自教他们如何使用。娘，好暖和。暖和，真暖和。参军万岁！北凉万岁！参军万岁！北凉万岁！北凉万岁！苏文，苏文，这雪下了3天了，界碑关那边应该已经是人间地狱了吧？阁老，消息是来了，但是但是什么？死了多少人？10万、20万？没死人。探子回报，界碑关热火朝天。什么热火朝天？几10万人挤在荒野里，没柴没炭，怎么可能热火朝天？阁老，江鼎弄出了这个，据说叫蜂窝炭，配合一种铁皮炉子，火力极旺，而且极其便宜。现在界碑关的流民，家家户户都烧这个，不仅没冻死，还在屋里吃火锅。吃火锅？而且阁老，现在京城的百姓也在偷偷买这个，大家都说这玩意儿比银丝炭还好用，还便宜。反了，都反了！江鼎，你是要把大钱的钱都赚光吗？这好像不对呀。石炭有毒，他们不怕死吗？他们有烟囱，江鼎把毒气排到了外面。烟囱？有烟囱也没用。我说蜂窝煤有毒，它就是有毒。最多明天我要让那些流民亲自把江鼎给砍了。死人了！没有毒，江鼎要毒死我们！我这娃也不行了，口吐白沫啊！这哪里是神火，这是鬼火，是吸阳气的！砸了！把这些炉子都砸了！这是我全家唯一的暖和气儿啊！你们砸了它，我们怎么活？参军，快起来！那帮流民疯了，正在冲击帅帐，说是您给的煤有毒，要拿您祭天。什么？杀江亭，祭死者！将军，下令吧！再不杀就要被冲破了。杀！
放下！都给我安静！把说中毒死的那几人抬上来！这脸都红成这样了，就是中了火毒。江鼎这狗官用妖术害人，大伙儿别信他，宰了他，咱们抢粮食回大钱。瞎子，去把那个死人家里的烟囱给我拆下来，拿过来。是。参军，给。都给我睁大狗眼看清楚！堵烟囱害人命，煽动诈营，还用石子砸我。你是严嵩的人吧？这戏演的挺真啊！你胡说！刚才谁喊着要杀我？这就是人性。我给了你们粮，给了你们煤，想让你们活过这个冬天，结果呢，听风就是雨，被人当枪使。参军，我们错了，是赖三儿，是他说我们要是不闹，就找人杀了我们。我的儿啊，是娘害了你啊！参军饶命，我们是猪油蒙了心，我们不是人，我们是畜生。将军，杀人吧。杀谁？凡是个带头冲帅帐的，拿石头砸伤咱们兄弟的，还有这个赖三及其同党，就在这儿，当着几十万人的面，处决了。这法不责众啊！先生，这就是您教我的立命：乱世用重鼎。今日不杀，明日咱们就会被生吞活剥。我救的是人，不是养不熟的狼。你是对的。记住了，我江鼎能给你们饭吃，也能要你们的命。想活命的，老老实实听话干活；想搞事的，想当墙头草的，这就是下场。喝口吧，压压惊。老李，你说咱们救这帮人，到底图什么？图个心安吧。人嘛，总是愚昧的。做个好人这么难，非得沾点血，这好事才能做得下去。严嵩，这笔账我记下了。你不是喜欢玩阴的吗？喜欢煽动人心吗？那我就让你看看，什么叫真正的群众运动。3天后，在界碑关广场搭起了一个大舞台，下面黑压压的坐着10万流民，他们不知道我要干什么，只知道今天不仅发粥，还能免费看戏。
随着沉闷的鼓声响起，戏开始了。这部剧叫《白毛峰》，没有名角，演员就是难民营里挑出来的。临时搭建的高台上，那出《白毛峰》刚唱到最惨烈的地方，饰演恶霸的冰痞一脚踢翻了赵大娘的药罐，黑乎乎的药渣洒了一地。没钱交租，就把这老不死的扔出去喂狼，这就是大钱的王法。操你姥姥的王法！弄死他！弄死他！先生不得不说，您这写剧本的能力真好。外面这动静，你这是在玩火！我都后悔答应写了。看看外面那帮人，前几天他们还是只知道磕头求食的绵羊，现在呢，你那出戏把他们心里的恶鬼都给勾出来了。这股子戾气要是收不住，是要反噬的。哼，反噬！先生，对于这帮想杀我们的畜生，还要什么德？我就要这股戾气，我就要这股火。可是，没有可是。将军，那100个种子已经挑好了吧？挑好了，都是家里死了人，恨官府恨得牙痒痒的。刚才看戏的时候，有几个差点冲上去。真把那个演恶霸的兄弟给咬死。好，把他们带进来，我有话跟他们聊聊。参军，给俺们做主啊！俺要复仇，杀回冀州去，宰了那帮狗官。想报仇，但怎么报？拿牙咬，还是拿你刚刚往台上扔的那草鞋？那俺也去，死也得沾他一身血。起来吧。尝尝。咸不苦，这盐不苦。我给你们每人发10斤这种盐，再给你们每人10斤白面，还有，把这个带上。参军，这是啥意思？我要你们回家，回到冀州的每一个角落，把这盐分给乡亲们尝尝，告诉他们这就是北凉人天天吃的东西，然后把这出戏讲给他们听，再讲讲你们在关外差点被冻死的事，讲讲严嵩那个老狗是怎么让人毒你们烟囱的。我要让每一个大钱的百姓都知道，要杀他们的不是天灾，是人祸，是坐在京城金銮殿里的那些狗光。参军是想让俺们去放火？星星之火可以燎原，你们就是那火种。回去告诉乡亲们，谁要是活不下去了，谁要是想吃这不苦的盐，想烧那暖和的煤，就拿起锄头等着。等到北凉的旗子插过去的时候，给我把那些狗光的门从里面打开。参军，冀州怎么了？前几天你把那几万流民放回去，说是让他们回家，可这才几天，那边的探子汇报，冀州各地烽烟四起，县衙被烧，大户被抢，这哪里是回家？这是把一群狼放进了羊窝里啊！而且咱们手里明明有10万精锐黑龙营，既然界碑关都拿下了，为何不趁势南下，一举拿下冀州城，平定乱局？非要在这关口蹲着，看着百姓遭殃。先生，不是不想打，是不能打。界碑关是咱们拿下的，这没错，但那是咱们用粮食骗开的门，没动刀兵。赵祯虽然气，但也只能捏着鼻子认了。毕竟咱们打的是赈灾的旗号，但如果咱们现在带着大军杀进冀州城，那就是造反，那就是入侵。朝廷无道，天下共击之，造反又如何？先生，你还是不懂。咱们现在是只要活命不要地盘的北凉，大晋觉得咱们是雇佣兵，大钱觉得咱们是割据军阀，虽然恨，但还没到举国之力来灭你的程度。一旦咱们真的攻占了冀州这个大州府，那就是称帝的先兆，到时候
赵祯就算再怂，也会调集全国兵马跟咱们拼命。大晋也会觉得咱们威胁太大，搞不好会跟大钱联手。咱们北凉若是真要跟两国同时开战，那就这么看着，看着冀州乱成一锅粥，看着那些回去的流民跟官府厮杀，这叫排毒。咱们要是现在进去，不仅要养活几百万张嘴，还得替大钱收拾这个烂摊子，所以得让火烧一会儿，让那些被压迫的百姓自己去把那些贪官污吏清理干净，把旧的秩序烧个精光。等到冀州的老百姓发现自己打烂了旧世界，却建不起新世界的时候，咱们再带着粮食，带着秩序，以救世主的身份进去。到时候，咱们不是入侵者，咱们是解放者。完了，全完了！这帮疯子怎么敢杀官？大人，顶不住了！城南的米铺被抢了，城东的衙门被烧了。那帮暴民嘴里唱着的那个什么白毛风，见官就杀呀！不行，我得跑！大人，咱们向京城求援吧。求个屁！京城，严阁老现在自己都焦头烂额。他发的那个大钱官票，现在在京城连擦屁股都没人要，哪儿来的兵饷派兵？那向北边求援，北凉就在界征关，听说他们有粮有兵。你是让我通敌？大人，这不叫通敌，这叫借势助脚。咱们可以说是请北凉军来平定民变。只要咱们把冀州城的房屋交一部分给他们，换点粮食，换点安稳，总比被这帮暴民挂在城墙上点天灯强吧？写信吧，就说冀州刺史周某仰慕北凉义举，愿与江参明共商冀州大计。谁写的？还能是谁？周扒皮想请咱们去平乱，他把大门打开了，请咱们进去做客。黑龙营1营2营集结，带上粮食，带上药品，把北凉旗帜打出来。大人来了！盼星星盼月亮，可算把贵军盼来了。周某代表冀州100万百姓，多谢二位仗义元首。下官已经在府衙备下了酒席，给二位接风。酒席就免了，我这儿有3万石大米，5000斤猪肉。周大人，借你的地盘一用，咱们先把这接风宴摆给全城的百姓吃。啊，给百姓吃？那咱们百姓吃饱了，不闹事了，咱们才能安心吃饭。这道理，周大人不懂？懂。黑龙营入城，这一幕成了冀州百姓几十年后还在津津乐道的奇景。往常外军进城，犹如蝗虫过境，那是百姓的灾难。但今天不一样，衣衫褴褛的百姓在看到北凉军大旗的时候，无不夹道欢迎。在1刻钟后，这里就摆了几十口大锅，他们井然有序地领着米粥，完全忘了造反一事。平乱的目的已经达成，但周扒皮却有些不太乐意。周大人，吃啊！江参军，这粮是发了，可那些暴民的头子不杀吗？周大人，您请我来是平乱的，对吧？对呀，平乱就是杀贼呀！不，在我看来，让人吃饱了就是最大的平乱。如果那些人吃饱了饭，能回家种地，他还会烧你的衙门吗？这可是国法。现在冀州的法是我们参军说了算。完了，这不是援军，这是太上皇。好，下官听参军的。对了，府衙已经备下了酒席，晚上冀州的4大家族想欠2位大人。呵呵，我就不信4大家族出手，那可是真金白银。江鼎再能装，他能跟银子过不去。至于外面那些流民，一群只会张嘴等吃的累赘，养着他们，除了花钱还能干什么？等江鼎尝到了银子的甜头，他还管那些贱民的死活？那个江参军，
李将军，下官来介绍一下，这位是刘员外，咱们冀州商会的会长。久仰江参军大名，今日一见，果然是英雄出少年啊！参军远道而来，替咱们冀州平乱，劳苦功高。这点小意思，是咱们冀州士绅的一点心意，给黑龙营的弟兄们买茶喝。这是多少？不多，不多，20万两大钱关银通兑。20万两啊！参军果然爽快。参军啊，您是不知道，这段时间那个什么白毛峰的戏，把这冀州城闹得乌烟瘴气。既然参军来了，又收了这茶水费，您看能不能让黑龙营出个面，帮咱们震慑一下那些刁民？怎么个震慑式？嗨，简单，抓几个带头的，除了，然后贴个告示，就说谁敢抗租抗税，就是造反，北凉军绝不轻饶。只要您这大旗一竖，那些百姓还不吓得到处跑？到时候该收的租子，咱们一分不少的给您送到界碑关去。是啊，这20万只是开始，如果参军肯答应，每年的租子最少能有200万。哎呀，参军，这事儿就……哎呀，参军，这事儿就这么说好了啊！您给了我20万两，就想借我的刀去杀我的衣食父母。参军，这话从何说起？那些泥腿子怎么成了您的？怎么不是？我北凉的羊毛衫是他们买的，我北凉的蜂窝煤是他们烧的，他们是我的客户，而你们兼并土地，放高利贷，逼得他们家破人亡，没钱买我的东西，你这是在断我的财路啊！参军，这误会都是误会。是啊，参军，我们也是按大钱律法收租。大钱律，凡民间代代月息不得过3分，过3分者为高利贷，债权作废，杖80，流放3000里。刘员外，您的利息是多少？不说。去，把刘员外带来的账房先生请进来，顺便把他们的账本也带进来。江鼎，你这是坏规矩！你收了我的钱，你不能……坐好。好家伙，借1斗米，半年还3斗，还不上就拿地抵地，没了就拿女儿抵。刘百外，您这不是做生意，您这是吃人啊！江参军，这是冀州的规矩，大家都这么干，周大人也……以前的规矩我不懂，也不想懂，但从今天起，这冀州城得按我的规矩来。第一，刚才那20万两我收了，这叫补税，你们这几年偷逃的税款加上罚金，这点钱勉强够。第二，从明天起，废除所有的驴打滚高利贷，百姓欠你们的钱，一律作废。你这是明抢，朝廷不会放过你们的。你还没看清形势吗？京城离这儿有1000里，这是为何？而我的黑龙营就在你眼前。明天早上，我要在府衙门口看到你们开仓放粮，每家出5000担，少1斗，我就剁你们1根手指头。周大人，这告示还得劳烦您来写，就写冀州4大豪绅感应百姓疾苦，自愿捐粮，那20万两也是捐给百姓修桥补路的。您看这名声多好听。你把他们逼这么狠，不怕他们狗急跳墙？他们的牙已经被我拔了，钱被我抢了，债被我烧了，现在的他们不是狗，是肥猪，而且是一群只能乖乖听话，等着被咱们慢慢宰的肥猪。周大人，你们手怎么一直在抖啊？是生病了吗？正好我军中有一名神医，叫老黄。不，参军说笑了，我们这是激动的，能为百姓做善事，我们心里高兴。高兴就好。既然大家这么高兴，那咱们就得把这件好事写成折子，让京里的万岁爷和严阁老也高兴高兴。参军，这节子该怎么写呀？这事儿要是捅上去，我就是通敌卖国，是要诛9族的。下官现在是2眼一抹黑，求参军指条活路。走，去书房，我教你写。开头先哭穷，再表功，就写臣冀州刺史周某叩问圣安，今冬大雪，
冀州遭百年未遇之严寒，民不聊生，饿殍遍野。反正能写多惨就写多惨，让他们觉得这冀州已经是个烂摊子了，谁接手谁倒霉。是。然后写幸赖陛下洪福7天，臣感念皇恩，散尽家财，并号召冀州士绅捐粮10万担，以此安抚灾民。参军，这散尽家财，是不是有点……别管，就这样写。最后要解释一下，为什么这里会有黑龙营。就写因流民势大，臣恐激起民变，特招募了一批乡勇。这些人都是本地良家子弟，自备衣甲，保境安民。这要是这样写，严阁老不仅不会怪罪，搞不好还得给我表彰。只是参军纸包不住火啊！哎，你怕啥？我又没造反，城防还是由你们接管，被查到又怎么样？难道正常的做生意也不行？搞定了，搞定了。咱们在冀州真的只做生意，不扩军。咱们现在还不能接管冀州，接管就得开战。冀州是平原，无险可守，不适合做基地。那你打算怎么做生意？冀州有300万人口，就是300万个劳动力，也是300万个兵员。我要在这里建分厂，建水泥厂，建纺织厂。我要把这300万人都吸纳进咱们的体系里，让它成为咱们的命脉。真的给钱，不是抓壮丁。以前官府招工那都是去修河堤，自带杆上还得挨鞭子，去了就回不来。老乡，那是大钱的规矩，看清楚了。北凉招工，去修路，去挖矿，管吃管住，1天3顿干的，工钱日结。日结？啥叫日结？就是太阳落山，我们就发钱。啊！我要报名！我要报名！大家不要急，大家不要急。我要报名！二哥，这真是给咱们吃的？该不会是断头饭吧？吃，就算是断头饭，做了饱死鬼也值了。先生，看清了吗？看清楚什么？他们蹲着吃，几千人，没一个站着的，这是习惯。在地主家，他们只配蹲在墙角吃剩饭，站着吃饭那是老爷的特权。参军饶命！小人没偷懒。参军老爷！参军老爷万岁！参军老爷万岁！给老爷磕头了。都给我站起来！瞎子，把王二给我架起来。谁要是再跪着，今晚的肉没他的份儿。王二，我问你，这碗里的肉是谁给你的？是参军老爷赏的。错，这肉是你用手印换来的。你签了字，卖了力气给我干活，我给你发工层，给你饭吃，这叫交易。咱们是平等的，我不欠你的，你也更不欠我的。平等？这世上哪有跟老爷平等的事？给我挺起胸膛来，端着碗站直了，看着我的眼睛吃。乡亲们，老夫张才，以前是个教书匠，今天老夫给你们上第一课。
一撇一捺，相互支撑，顶天立地，这就是人。朝廷把你们当牲口，士绅把你们当奴隶，但这里江参军把你们当人。既然是人，就得有人样。从今天起，忘掉你们以前学的那些磕头作揖的规矩。人站不直，跪着就是乞。你们是想当人，还是当乞丐？吃！王二大吼一声，像是给自己壮胆，又像是对过去的告别。他大口嚼着肉，吃得满嘴流油，吃得热泪盈眶。周围的人也开始学着他的样子，一个个佝偻的背影慢慢直了起来。看见没？这脊梁骨一旦直起来，想再让他们弯下去，那可就难喽。这哪里是招工，这分明是在造神。不，我是在把他们从鬼变成人。待朝廷打过来的时候，他们会因为再也弯不下钩而自发的为北凉战斗。都排好队，不要挤，按顺序领钱。王二，碎石2车，超额半车，基本将1元，奖金5角，合计1元5角，拿好。1元5角，在供销社的物价表上，这就意味着5斤白面，或者2斤肥肉，或者1瓶给老娘治腿疼的药油，而这只是我1天的工钱。以前给刘家当牛做马1年，年底也就能见着几百文铜钱啊！真的给了，真没拖欠。二赵四，李大狗，都给我滚出来！谁让你们在这偷懒的？家里的地不种了，猪不喂了。刘员外，您来干什么？我是你主子，不回去干活，跑来这儿干嘛？反了你！你别忘了，你生气还在我这儿。这是30两，他们3人的生气钱。你好啊！既然参军如此慷慨，那咱们算个清楚。这里大部分人以前都是益州4大家族的佃户，若是要赎回他们的生气，至少也得要40万。参军，要不我们回去吧？回去，是得回去啊。不过不是你们。瞎子，回去库房取40万两来，咱们一次性全清了。刘百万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在他看来，我无疑是个冤大头。那生气当时买来甚至连10万都不到，而我竟然给出了40万。于是，在半个时辰后，他就把所有的生气都带来给我。有了这笔钱，他能去隔壁州再买几千亩地，能再招几百个佃户。他盘算着这买卖不亏，可他不知道的是，从这一天起，冀州城再也没有人卖身为奴了。参军，那是生气，你的、他们的，全在这儿了。站着！如果你还想在这继续干活的话，这10两算我借你的，干满1个月还我。参军，我这条命……我不要你的命，我要你明天准时上工。哎，参军，这些生气值那么多。刘百万明显是故意抬价，一点都不贵。刚刚给的都是银子，在明天我会让供销社涨价，凡是用金银买东西的，价格翻倍。但是用北市币的原价，而且工人们全来我这儿了。那4大家族根本招不到店员，他们空有1000亩良田却无人耕种，到时候他们除了把地都低价卖给咱们换口饭吃，还有别的路可走吗？高啊，参军。但是你把生气都烧了，万一那些工人有人起了歪心思怎么办？比如直接跑了？没有人会这么傻，这么好的待遇还跑掉，而且真的在这儿。刚才烧的是废纸，您骗他们！行了，这里的事处理好了，咱们回北。冀州平了，平了。这大钱真是烂到了根儿里，咱们都不用开战，冀州就被拿下了。唉，无敌，太寂寞了。这凳子谁做的？你冀州的工人做的。
明天再叫几个木匠过去教教他们，再做不好可要扣钱了。参军，出事了，出大事了，出事了，出大事了！是铁墨，毕勒格送来北凉读书的学生，怎么回事？毕勒格呢？老师，就大汗，红毛鬼有炮，全是火枪，黑风谷被围了3天了。他们说要把大汗剥皮做成标本。老师，快！瞎子，吹号，1级战备。是。瞎子，参军的命令就是我的命令。再把公叔爷爷叫来，不用省钱了，把家底都给我搬出来。遵命。大汗，没水了。不能拼，老师说过，只要活着，就有翻盘的机会。可是，咱们的信鸽都被他们打下来了。铁马儿也，北凉就算知道了，赶过来也要3天，咱们撑不到那时候了。草原的小猴子，听着，最后一次机会，交出羊毛专营权，签下奴隶契约，然后你自己走出来，跪下给我擦皮鞋，否则下一轮炮击我就把这山谷夷为平地。尊严是在剑锋之上。老师，现在剑断了，尊严还能保住吗？大汗！大汗！大汗！拼吧！准备冲锋，就算是死，也要咬下他们一块肉！狼崽子，你一定要坚持住！等等老师啊！